60年前，中土边境的长平野突然空界不稳，裂隙开始洞穿，异界的鬼族就要通过裂隙入侵中土，人间大祸临头。人间界天子金缕红王立即征召猛士攻御外辱，而各族妖精也在天子的应召之列。妖家5位至尊之首黑白大圣联络了其他4位大圣，集结30万妖精大军，共赴长平野，协力同心与鬼族决战。空界内流连川田，鬼族大军开始破壁，各族准备应战。这些鬼族，黑白，怎么和说的不一样？这次破壁的鬼族不是普通的小妖，哼，来的都是异界深处的鬼族。人界的援军还没到，我们妖精与人都是中土之民，本当共赴荣辱。即使人类不及赶来，我辈也当以死护境。妖精们，沸腾你们的吐血吧！敌人的脏器，祭奠我们生存的土地。所有人，杀！所以后来妖精赢了吗？按照古书上的说法，后来人类与妖精联手，打败了鬼族的入侵，换来了这中土60年的现实安泰。不过，妖精虽然打赢了这一仗，但惨烈到说他们玉石俱焚也不夸张。5位大圣战死3个，重伤2个，30万妖勇至于700残甲。可赢，就是赢了。啊，等等，你刚才说与人类联手，妖精和人类不是拆开楼吗？那是再后来的事情。长平野之战后，长平野之战后，5位妖家再次集结妖精部队冲骂中土，红天子再次与妖精决战于长平野，妖精也自此几乎全军覆没，再也不敢随意出现在人类世界。你突然加快语速是什么意思啊？因为很麻烦。那我问你啊，人间与妖精族对立，你还要叫我去人间？就是好奇啊，我从未下山，很想看看人间到底长什么模样。你可以装成乌鸦，逛一圈就回来，不会有事的。我本来就是乌鸦。是吗？哎，对哦，你的眼睛被封印做的看不见，那我是凤凰啊！哎，看到了，是彩车结界。中土3大域都是由3处彩轴结界分割形成，这样才可以保证各域的风水灵力互不侵犯。侵犯了会怎么样？不知道，反正古书上这么说的。还有种说法，说这世界都是由5彩天幕所造的呢。所以只有我们乌鸦被造成黑色了，是吧？到人间狱了，你看得见吗？我的妖气能通过你的屋檐看得很清楚。凤眼，以后叫凤眼。我的妖气能通过你的屋檐看得很清楚。算了，人间狱是绿色的，和妖精狱的蓝色完全不一样哎。那是海狼。妖精？海狼生存在妖精界的海底，但它们喜欢阳光，所以经常会去人间狱玩耍，也因此几乎灭绝。杀了！他被道士给杀了耶！道士看到妖精就杀，已经是人间狱共建的真理。我勒个去！真理！
你明明知道这个真理，还让我来人间狱，看我有多大仇啊！道士是不杀乌鸦的。真的？古书上说的。你那什么表情啊？你肯定是在骗乌鸦哎！那你回来吧。什么意思啊？父王从小就让我自己封印住瞳里，所以我一直戴着眼罩，只能借你的眼睛看看世界。道德绑架啊！乌鸦是没底线的哎！你回来的路上，我会拼命往你的屋檐里灌输妖气，因为我要努力多看一些世界。刚才那个道士应该还没走远，他如果感觉到妖气的话，够了！我接受你的威胁，我进去把你砍还不成吗？真受不了你！前面有座高台哎，我知道那里，应该是春风台。是不是又是古书上说的？我说你戴着眼罩，你怎么读书的？闻一下就知道了。好，算你蒙。说春风台吧。春风台也叫寻死台。我勒个去，那么抒情的外号！这方圆100里内，每10个寻死的人，至少有7个来春风台跳崖。70年前，大须弥院的白马神僧背负3000斤石佛，一步一步走上春风台。他将石佛摆在悬崖边，明言道：“死前佛前一坐，或许能许个来世呢。”和尚的真正用意是吸引寻死者在佛前吐尽苦水，说不定片刻后人会冷静下来，放弃寻短见的念头，哪怕只救回1人，也不枉和尚一片苦心。有一天，我捡回一只可爱的猪，我看着它长大，随着它越来越大，它慢慢长出了弯弯的牙齿，牙齿越长越长，最后绕过头顶，把它自己扎死了。可怜的猪啊！谢谢佛祖，我要随猪而去了。唉，哪怕是寻死者，死时一定也想善待自己一次吧。在佛前寻死，没准还能求个好来生。春风台也算是个好地方。这人怎么脚下那么大一块影子啊？彩绸云？哼，这云难道是跟着他行动的吗？这人还真特别呢。干嘛那么紧张？事情就是这样，他已经回来了，你想要活命，只能杀了他。有我相助，他死你活，答应了吗？师父跳崖了，他也自杀了吗？千人不要跳崖的时候，我被这个小子给劝跳崖。石皮石骨石头心，奈何是个胆小的家伙。怕了，我自己斩的。不过你们看到了不该看的东西，委屈大家一阵，对不住了。剑锋听旨。吃吧，木金蝉。这么大的心灵搞什么呀？行了，这样就妥当了。妥当什么？哦，你差点把本大爷也吸进去了呀！今日中土世界，妖精还敢出来乱跑，你不怕死啊？怕死？我双刀法力无边，双刀无绵绵，岂会怕死？双刀？你是刀手？非也，双刀那是我家主人所起的称号。你整天刀逼刀刀逼刀，别的本事没有，方言倒是什么都会说。我看你还是叫双刀雾绵绵吧。所以我就把名字改成双刀雾绵绵，以显我万国语言天赋啊！行行，好有记忆点的名字。不过法力无边的雾绵绵，我劝你还是快躲一下吧，你的麻烦来了。啊！老夫先有此处，感觉有微弱的妖气，此地可是有妖精作孽？啊！乌鸦，孽畜，你下来受死！啊！
别装了啊！老夫早用天眼看出你是妖精。看出来就看出来，你骂人干嘛？乌鸦也是有自尊心的，好不好啊？真的是妖精！原来你是什么的啊？胡言乱语，下来受死！凭啥？凭你是个妖孽，便罪无可恕。修行正道，成天护世，人人见而诛之。对，我成经第1年见小孩失足落水，立即把他捞了上来。第4年遇路匪劫杀商旅，我大跑匪徒救了几10条人命。成经第4年白鹤功劳大地相馈，老爷我大喊大叫，及时草民了3个村子，几百村。修行正道，成天护世，所以要杀这个妖精。可他做的善事比您还多，道爷，这就尴尬了。再无知小儿！再敢护庇妖孽，老夫将你同罪乱处！唉，道爷明鉴，我是非护着不可，因为我就是妖孽养大的呀。好狂徒！道行天地，许见黑白，双璧相磨。金蝉，收！啊，他帮了我？你是谁？林美明啊！女子声音，传音吗？我啊，叫李熊猫。你头上那个彩云，你的？出门在外带片云彩防身，家伙事儿也都放云里了。你说自己是妖精养大的，什么妖精？香菇。我不管你是什么熊猫，李熊猫。老爷，我成精这么久，从来没有见过香菇成精的。那冒充香菇行走天下的太岁星君呢？听过没？太岁星君保佑，小的说错话了，慈悲慈悲啊！换个话题，你逼着石头佛跳了海，究竟有何企图？我来找他合伙杀人，讲明白了道理，满以为他会痛快点头，不料他吓得跳海了。杀人？杀谁呀？把石佛背上春风台的白马神僧。啊？你知道他？你说说。这世上有一种人，一出生就注定会成为一代传奇，便如白马。白马出生之时，长江水面无端开出百里白莲。他6岁入佛门，20岁出山入世，结缘十方众生，积攒无量功德。到他40岁时，忽又兴起惊人之念，要去极乐世界拜见佛祖。自此，他一走60年，杳无音信，所以也就没人能想到，7天之前，白马回来了。难道？不错，他回来的第一件事，就是来这座春风台杀一个人。所以你要杀的人是？这不来了吗？白马神僧。阿弥陀佛。这胖子的法力太可怕了！你赶快搞定他，干掉他！你要杀我？是我心境不够圆满，被你察觉到了杀意。老衲上来前偷听到了你们说话。那看呢？看是看不出来的。明知你要杀我，却仍看不到一丝杀意。你的确有资格杀我。我本想遁藏在石头佛像的影子里，等你来杀他的时候，出其不意给你一下。没想到石佛胆子太小，我刚把想法说完，他就跳海逃走了。你还会遁形秘法？好家伙，幸亏石头佛像胆子小，要不我麻烦大了。你不知道，石佛最早是一头石牛，后来被我改刻成佛像背过来，所以他胆子小。难怪了。那么，我开始了。好歹容我问个为什么。成，那就再聊几句。史书上说，妖精的毁灭是因为长平野之战后，妖家大圣联袂传令，欲杀尽人类，称霸中。这跟白马有什么关系？人族举全国兵甲与妖精决战于长平野，
妖精全军覆没，自此奠定人间人主的大好格局。史书上是这么说的，可史书上没说，60年前长平野之战前，洪天子征召各族猛士共御外辱，妖精也在天子的应召之列。史书上没说，中土的妖精一贯散漫，只喜欢闭门玩耍，鬼族只要不上门招惹，妖精才懒得理会。人间的皇帝根本使唤不动他们。但这妖家5位至尊之首黑白大圣，最终到底还是被他的一位人间好友给说动了，这才联络了其他4位大圣，集结了30万妖精大军。史书上没说妖族和朝廷议定几路大军共赴长平野，不料妖族抵达长平野时不见有军，妖精们只得独自面对铺天盖地的鬼族。史书上没说此战之后，残存的妖精根本没来得及为战死的同伴哭一场，他们身后就响起了震天的战鼓。是人类，人类的军队，援军，人类来了！他们终于还是来了。杀！混蛋！无耻！无耻的人类！无耻啊！这才是真相。史书上没说，当初怂恿黑白大圣的那位人间好友，是位天赋异禀的出家人，法号白马。想不到世上还有人会知道此事真相。阿弥陀佛！我靠，成人了！黑白大圣与我亦师亦友，当初我做梦都想不到事情会变成这样。人啊，怎么可以如此无耻？所以我才决意西游，非得求来心经宝典，方能普渡人间。我不关心这些。你不是为此复仇？我又不是妖精，既不认识黑白大圣，和那些遇害妖精也素未谋面，没有交情。没有交情自然不关心。我只是受香菇大恩，忠香菇所托，一码归一码。如此，那动手前我还有最后心事，一定要办妥。行。石头，归来！决战前最后心事，你要杀了他。他的灵智一直被自尽者的心绪滋养，可自尽之前的人心何其极端，拥有佛祖形状。这石头精怪的心肝早已经被侵染得漆黑如墨，因此必杀。战舞，树衣，妖装，一臂攻秀。不怪你，是我把你放在这里，却忽略了此处的山海格局。没想到你能成精，错在我，但孽在你。石头，安心去吧。
去吧。杀他，我又怎能安心？不安心，我便不会去。石头佛不曾伤过一人，即便恶，但他未作恶，该死吗？暗之相爱，我不能冒险。不冒险便杀生，杀生是因慈悲。70年前把他摆在这里，也是因为慈悲。没这石佛时，春风台上每天几人四祭，即可知有这石头佛像后，春风台上每天多了多少人来跳崖。怎么会如此？没这佛，纵有短念也要反复挣扎。你这圣僧摆着这石佛，让多少人以为来生可期？失手牺牲，最后一道心防。金刚不坏身，还挺麻烦。此事非老衲本意。非你本意，是你所为。他罪孽，你慈悲，但你这慈悲比他的罪孽更该死。该死就死吧。机会，赤灵换甲，浓妆纳世，血亏。妖王中，龙王。那么和尚，我开始杀了。60年前妖精灭族，我是被骗的。不管无心还是故意，错了就是错了。你要知道，你的慈悲害死了多少人。白马，既是你的请求，我们妖精狱一定做。此事非老衲所请，而是为天下苍生所求。我黑白无所谓天下如何，只为老友你一言所托。阿弥陀佛。厉害了，这样都不死？死了，死了，死定了。就是修为的年头多一些，苟延残喘的时间长一点而已。我知道你是受骗的，但错了就是错了，要受罚的。我是第一个吗？对。谢谢你。不必，应该做的。喂，和尚死了吗？哦，你从乌云里抽出来杆枪，这什么法术啊？出门在外，带片云彩防身，家伙事儿都放云里了。有点意思啊。刚才你说谢谢老和尚，谢他什么？和尚未尽全力，只是象征性的挡了下。和尚也真慈悲，他身亦金刚不坏，练就半佛之身，即使他不还手，我杀他也会遭禅法反噬。想来他见有人来为妖族寻仇时，就已报了赎罪之信。那他全力抵抗，后果会怎么样？一样会死，但我会伤得更重些。那你现在小伤。哦，那好。你怎么了？你这畜生，都说我受伤了。喂，你自己说是小伤的。对了，
之前你口中的女子声音是？啊，那是我家主人借我的嘴巴传音。你家主人是女孩子，好看不？这不是废话吗？我家主人乃一山之主，望月真灵，有贤神仙。啊，你做咩啊？你杀了白马神僧，所以说呀，你救我！我要可怜，可怜！不行啊，你胆子太小，跟不了我。我胆子可大了。啊？你胆子有多大？你杀人犯，我还敢跟着你一起走？你看我胆子得多大？不明人，快回来！啊？行吧。然后我说，主人传我，李熊猫、笨石头，咱们有缘再见喽。等等，啊，这个，帮我丢到附近的村子里去。这是你刚刚吸人的木蛤蟆，里面的人没死，1个时辰后，木蛤蟆就会破开，里面的人自然无碍。哦，行，那我走了，拜拜。那所以，你吃定我了？那以后随我入室，总得有个称呼。你给自己起个名字吧。就叫如来吧。滚！父王，清凉要出山了。红儿，好啦，我要出山去了。好姑娘，可愿与我同行？叫月桂吧。清凉，走了。忘了，居然把这么重要的东西给忘了。好了，那父王，清凉真的走了。报！圣僧白马被长枪指地，惨死春风台。什么？白马居然？消息可靠吗？千真万确。报！圣僧白马惨死，死于何人之手？不知，只知道龙枪穿身而过，殒命春风台。什么？白马居然？自作孽呀！神僧白马居然被人杀了，何人能有如此法力？不清楚，修行道各宗门正纷纷赶往春风台，一探究竟。如此大事，朝廷应该也会插手。谁负责此案？是昆仑场还是桃花卫？是。撤！世子殿下，到春风台了，但周围皆是前来一探究竟的修行中人。起五灵色，染花信。武林走风，妖彩染云，起信。啊，那是花信，他们来了。桃
花位，果然朝廷也插手了。此处桃花位办案，闲人回避。破春风，刺白马，好厉害的一枪！世子可见端倪？麻烦了，这是妖精族5大妖王之一的龙王本命法器——龙王枪。龙王枪，妖王。妖家分5族，各有一大圣：毛、羽、灵、木、石。60年前，5位大圣在长平野悉数战死，唯独黑白大圣并未死，而是带着另外4圣的法器，凭借蛮力杀出了重围。但突围到最后，还是被天下第一击破祖窍。祖窍已碎，必死。黑白大圣来到了中土3域分界之所。黑白大圣垂死，用最后的法力以身化山，立于3域中心。不同于人间域的绿，妖精域的蓝，此山只见黑白2色，史称黑白山。从黑白山落成那天起，就被古怪禁制笼罩。此山血进不血出，任你再大的本领，进了山也别想再离开。如此一来，倒是给那些人间恶徒提供了一个庇护之地。如恶人所愿，无论正道修士，还是朝廷差役，追到黑白山界就会止。此地有去无回，犯不着再把自己搭进去。由此，60年间，数不清多少人间祸害逃进了黑白山。中土世界的罪恶地、邪魔地，非黑白山莫属。这黑白山与白马被刺有何关系？因为龙王枪本应被黑白大圣带入了黑白山，永不能出山的龙王枪再现中土。春风台，白马僧，龙王枪，这行凶者摆明了是在示威中土。我从黑白山中来。不是说无人能出黑白山吗？所以啊，这案子通天了。世子，如此大案，我建议还是禀明王爷，集结所有桃花位精锐，一起追凶方可。不错，此案非同小可。见过世子殿下。白隼，有何要事？近几日，北行道上突然凶案频发，短短几天就有4处修行道被人灭门。哪4门？善果道、苍云宗，据说被一条红蛇所屠。而红蛇的主人，据说是一位长着鹿角的女子。九侠派被个手持短刀的蓝衣女子于2刻内灭门。白灵潭的造化门，则被此2人联手杀尽。另外有迹象表明，凶手是妖精族人。麻烦是祖师一起出现。北行道下一处宗门应该在天门县。白隼，你先去天门县，撤走县内宗门所有人，然后集结附近桃花尾，包围天门县城，等待2女入城，一举诛杀。陶为陶心，你2人先回王府，把龙王枪的事情禀明驸马，我随后便到。是。那天在春风台上见过你的人不少，我们会不会被通缉啊？不会，我用了小无相走隐心经，除非我愿意，没人能记得我的长相。小无相左隐心经，什么法术啊？无相娘娘传授我的。我出山那天起便持此心咒，小无相走隐1重楼，过目而望。出山？你从哪里来的？黑白山。你从黑白山中来？对。那里不是谁都出不来的吗？但我可以。好吧，那你接下来要干什么？去北行道找那个玉口清风人间公认的天下第一，
杀了他。你能杀天下第一？当然。原来你那么厉害。你以为？我有点事儿，你先回避一下。变。师傅，您总算来了。哎呀，黑白山的进士太厉害，我费力许久才勉强投出一道神识来看看你。第一个仇人你已杀了，白马神僧已死，弟子正准备去杀天下第一呢。长平野之战的3个关键人物，只有金缕红王，弟子目前还没有线索。白马未还手你就已负伤，又怎么和天下第一斗？哎，是我错了，这桩妖族覆灭的大仇你背不动，你不用再管这件事了，自在过活去吧。你又不能真从黑白山里出来，还操那么多心干嘛？安安心心在黑白山里做大王就好了。再说我这还盼着弄死天下第一呢，那样我就是天下第一了。什么天下第一，在我眼中狗屁不是。若他敢来黑白山，挥手就让他灰飞烟灭。哼，师父安心，你让弟子杀的3个人，一个也跑不了。找天下第一需要去阴山将军府夺取天下秀的比赛名额，他只有在天下秀会场才会露面。出山前师父你已经嘱咐过100遍了。那就好。走了，你自己小心。唉，比起这中土世界，还是黑白山好玩的多呀。哼，大白天的邪彩飞天，太招摇了吧？不关我事，上路。这里应该是天门县吧？哦，妖精！喂喂，大白天的2个妖精在人间狱到处乱逛，哼，看看他们要干嘛。喂，别挡路！该死！怎么那么不小心？走路都能莫名其妙的摔跤。不过，你带的东西好彩云。大傻逼！你怎么按先生教的来的？你该说好神路才对。要不是你，我怎么会进来这个县城？现在命悬一线，你说你该不该骂？世子殿下，探子回报，2女已经入城，桃花卫已聚集城西谷9方。好，我一会儿就走。是。你刚才说命悬一线，什么意思？你也是修行中人嘛？修行到了境界，修士预知危险的能力会大幅提高，一旦陷入危险境地，身体会有特殊反应来提醒主人。便如我平地摔跤，流出鼻血。所以你平地摔跤，是因为我的法力影响了你？是互相影响，而源头就是这里的危险。什么危险？你不会自己感觉一下吗？危险就在下面。感觉到了吗？这城下藏有凶猛大阵，阵法已在行运中，只是阵中杀劫尚未发动。任谁踏出现场半步，都会立刻淬起阵中杀劫。所以现在谁都没机会走了，想活命就得破了这阵。此阵有进无出，有死无生，始作俑者不在此地。是啊，多亏你，我现在必须去查出阵眼，救自己的命。我可以帮忙？不需要，你不是我欣赏的类型。守住此门，不要让任何人踏出天门县半步。破阵必须先找到阵虚，阵虚的源头就是阵眼，但阵内到处都是阵虚，根本看不出哪根是真的。那2个妖精帮大忙了。喂，帮个忙吧。喂，这是干嘛？我可是好人。人类，
不许靠近清凉。可我有熊猫耳朵，虽然是假的。有人施法，泯晕了所有桃花味，谁干的？白隼，为什么只有白隼受伤了？卷轴，扁鹊图。扁鹊图能很快治疗你的伤势。如今桃花未聚，这天门妖阵，我一个人却是绝对无法攻破。但或许他……我不是敌人，我也是妖怪养大的。李熊猫，哦，你怎么在这里啊？吴绵绵，你好。李熊猫，就是中方台上那个。是啊，就是他，李熊猫。喂，李熊猫，这是我家主人清凉。初七，他是自己人。多谢。你说要我帮个忙？长话短说，这天门线下被人布了杀阵，阵法启动，全县无人可以幸免。我们不会破阵。我能破，但需要帮助。什么帮助啊？妖精能看到人类看不到的东西，我需要你们帮我找到这杀阵的真正阵虚。他说的没错，这里被布下了杀阵，城中到处都是错乱的阵虚。妈耶！那你能找到真的那个吗？有根蓝色的线，法力很特别。他应该就是那个唯一的真阵虚。足为人参根，为根可寻虚。我要自那虚上走至尽头，方可找到阵眼。破了阵眼，阵法也就废了。这过程，还请清凉姑娘协助。好。我会在空中协助你，主人通过我的凤眼会告诉你怎么走。先笔直往前，不要犹豫。前面准备左转，千万不要踏错。准备左转，不要踏错。喂，你怎么走这么慢呢？快一点呐，关系人命的喂！你以为我不想快点啊？寻阵虚的法术消耗极大，我现在已然全力而为了。什么？会不会突然启动？随时都会。那我们岂不是随时都会死啊？没办法，法力不够，走不快。凭你现在的法力，走不到阵虚的尽头，必然力竭晕倒。所以，你可以帮忙？可以，但我好像不是你欣赏的类型。我突然发现你可爱了许多。你叫什么？沈超，抄家的抄。那抄家先生，你还在等什么？不是吧？这杀阵怎么说启动就启动了？还没启动，但地下灵力在迅速压缩，恐怕1刻之内就会爆发。李熊猫，你现在还有办法吗？妖精2人，白灵潭的造化门则被此2人联手杀尽。另外有迹象表明，凶手是妖精族人。你们是从何处而来？人类，滚一边去！我对妖精并无恶意，只是想知道，你们在前几日可曾做过什么？我凭什么告诉你？喂，现在大家命悬一线，没必要先讨论这些吧？也是，为了公事丢了命，不值得。李熊猫，那我们接下来要怎么做？那要看这位抄家先生都能干什么了。我能短时间提升你的法力，但时间紧迫，最好有人帮忙。好啊，那清凉小姐，请你继续帮我追寻阵虚。吴绵绵辅助我。了解。抄家先生和初七小姐帮我提升法力。阵中有祭坛，用那个效果更好。月轴，来。
编钟、芒鼓、和磬，出！用法力击打这些乐器，声韵能帮助李兄吗？有乐谱吗？你在搞笑？先往前，绕过那片树。先往前，绕过那片树，往右边，跳，好，沿着屋檐往前，沿着屋檐往前。小心前面有分叉！小心前面有分叉！笔直往前，快到了！笔直往前，快到啦！到了，就在前面。笔直往前，快到了！笔直往前，快到啦！到了，就在前面。废墟的源头就在这屋子里面。累死我了！还等什么？进去啊！怎么回事？听到这叹息声，情不自禁就想哭啊！你们的心境被夺，才会被声中忧伤影响，忍不住落泪。累不累？我没事。你不是法力很强吗？也会被影响。丑鬼！我那么帅哪里丑？你说话的时候哪里都丑。进来吧。哼，里面恐怕很危险，我们不怕。我走前面。我看到了，镇虚都牵在他身上，阵眼就是这位老爷子。摧毁阵眼，阵法不攻自破。杀人不好，我听得出老爷子进气少，出气多，就快不行了。我们可以等等。等不及，谁也别想动他。喂，别出手啊！混蛋，我来帮忙。哎，让我过去！你确实太狠！拖着他，我把这老头丢出天门阵。三门空剑。姐姐，初期被抓走了。没事，我看着婆婆没想杀人，只是困住他们而已。那我们先解决阵眼。不行，气机联动，那婆婆随时能从结界中返回。况且阵法大有蹊跷，我看这老头也动不得。那初期和丑鬼怎么办？我能破这结界，就是需要点时间。唉，好麻烦啊。大禹地治水师用的神人鬼三门峡结界，不好对付。我只开了人命，只要你们乖乖在这里待着，结界就不会伤害你们。待着，我还直接杀了你个干脆！有刃杀非人，去！没用的，对。爆炎，炸！爆炎，极大！闪！快收了劲，会伤到你自己。完全伤不了他。看出来了。你在干嘛？装枪。我知道，但枪虽是古人留下的法器，却毫无杀伤力啊！你装这个干嘛？枪本身没有杀伤力，但加上这个就不一样。这是什么？仙母留给我的上古法器电池。这东西能蕴藏9天撼雷。没有运，你居然能运雷电？是，这电雷枪能马上烧焦你。我觉得，枪应该不是这么用的。仙母没来得及告诉我用法，就先使了。喂，各位玩了那么久，可以出来了吧？初期，我没
云山。你们知道要破这结界多累人吗？丑鬼！你有空破结界，为何不把这镇眼老头丢出天门阵？你不懂，老人活着，阵法行运；老人气绝，杀劫发动，大家都得跟着死。啊！这个阵是老头子自己布置的吗？他简直……县城下原来就有被废弃的上古阵法，被人重新布置、发动。他只是个凡人，连阵眼被连接在自己身上都不知道。啊！为什么？因为布阵之人知道，他临终之时我一定会来见他。那你为什么一直护着他？你们到底是什么关系？我是他的娘，他是我的儿。我儿命苦啊，我只是希望他在最后一刻身边有娘。他7岁那年我便死了，等我再从棺材里醒来，却已是人不人鬼不鬼，只能远远守着他，50年不敢相认。原来如此，你是尸煞，怪不得出手那么狠。而且是最高品级的1品尸煞，旱魃。不错，机缘巧合之下，我被天地煞气转化为旱魃，从此不得接近活人。旱魃不死不灭，对于追求长生不老的人来说，实在有着太重要的研究价值。但想要抓住一只旱魃，怕是比长生不老还要更困难些。可旱魃有个万分牵挂的儿子，天门县城下又有个无比强大的太古杀阵，所以有人算准儿郎弥留时，娘亲一定会来送这最后一程。于不知不觉中将儿子变成阵眼，只待老人将死之际，阵法开始运行。无论是谁，只要离开县城，阵中杀劫立刻爆发。旱魃永远不会死，但他仍然会被法阵巨大的力量压制。待阵法过后，再过来把脱离的旱魃捡走。至于陪葬一座小县城，很值得。抓住旱魃了。现在我们怎么做？给老汉续命？我没这个本事，朕需深入老汉灵台，除非阵眼自觉自愿地走出天门县，而且还不能有法术干涉，否则杀劫照样发动。我来吧。啊，你有办法？所以丑鬼，你欠我2条命。为什么你也叫我丑鬼？给。这是不许靠近！只但要拥有如此澎湃的生命力，必能救我儿子。给我！我说过，不许再往前。没事，这本就是给他的。来。毫无反应啊！不应该啊！这到底是什么丹药？死孩子。哦，怎么说？这颗丹药是我父王孤兜大圣给我的，就叫死孩子。可就算这死孩子丹药有用，我也只欠你1条命。为何你说我欠你2条命？我救了你们2个，可是李熊猫与我有点拨之恩，救他的那条命算你身上，有错？等等，我点拨你什么了？你在春风台上对白马僧说的那番话，让我知道史书上写的都是假的，让我知道父王他老人家死得如此冤枉，原来我尚有大仇未报。哦，春风台，这么说，白马神僧是你杀的？别瞎说，熊猫吃竹子的，哪会杀神僧呢？而你们俩要为咕咚大圣报仇，所以便从之前参与过灭妖之战的修行正道开始杀起。可你的本领非凡，为什么不先诛首恶，却挑着实力差劲的小宗门打？70年前，父王教导言犹在耳，他老人家说柿子先捡软的捏。娘，这是要领，不可逃了。我的双眼，怎么？娘，我好像做了一个梦，梦里一辈子都过去了。娘晓得，我儿做了场怪梦，
娘也做了场怪梦。唉，可算是能自己走出阵了。不过他现在也不算人了吧？吴绵绵，你先回妖精界吧。好嘞，那我先走了，有事叫我啊。请留步，我有一事相询。城中古酒坊，我桃花卫分舵为何被害？那时候阵法忽然发动，我才知有人利用儿子来对付我。恰巧有大队桃花卫进城，我以为他们是来对付我的，所以才贸然出手。不过我从来不敢害人性命。普通桃花卫只是昏迷，2日后自然转醒。为首的那个本领很强，对战激烈，我不小心打伤了他。娘亲，解剑。被你打伤的那个是我娘下属，我娘在时从来只许他打别人，不许别人打他。我娘不在，我得给她出气。打都打了，没办法了，我不还手，你赐我几剑出出气。娘，没事的。那我恭敬不如从命。世子殿下，白隼，你出来干嘛？快回卷州好好养伤。算了，他们母子之情刺挠到我心尖了，我认了，不必报仇。好，听你的，没事了，饶了你们了。谢谢你们救我，大恩，来日必报。丑鬼，还好你没砍了汉魃，不然光反噬就够你受的。你又捡了条命哦。事情办完了，我也该抓你。嗯，凭什么抓我？我这么可爱。抓个试试，信不信我把你腌成泡菜卖给豹子？你这是找死！你打不过我们的，我劝你还是算了。也是，为公事挨揍不值得。走了，下次见面，我摇人抓你。就这么走了？督主10几年的心血要抓汉魃，眼看大功告成，就这样被你们3个娃娃给糟蹋了。要是让你们拍拍屁股走了，我回昆仑场又该怎么交代？督主，昆仑场。我本来还说要查查天门县这案子，看哪个胆大包天的敢害满城性命。现在你不打自招了呀！世子殿下，你还不晓得自己闯了多大的祸呀！我倒是好奇，就凭你们3个娃娃，究竟是怎么救的汉魃？装神弄鬼的玩意儿！任务：要抓。咦？跑不了的。别跑！啊！我真帅，夸奖我。你最帅。好了，让我看看你到底是昆仑场的何人。来，大圣迎迟，春来剑。想用邪法与我同归于尽，当我瞎呀？别大，你看，元佛好大了即可。你干嘛呢？冲动了，后悔了。啊！迎迟大圣的春来剑。不可趁虚而入啊！这时候你抓我不合适。不对，这里有事。你到底在战什么？没
没事，是我老公。王大人，这贼人下手如此狠毒，此人到底是什么来头？要不是从凶岛逃出来的要犯，也不会让我们黑虎卫来抓人。什么凶岛？难怪这贼人会用如此诡异的秘籍。怕什么？他再厉害，终究也只是一个人。哼，终于找到了。走。是。身手不错，难怪黑虎卫拿不住你。是刑部供奉，小子，有点见识。那你应该明白，入岛便是入了鬼门关，没有人能活着离开那里。那与你们刑部又有何干系？我可是良民。7年前，其父柳元宗欺君犯上，满门抄斩，其子柳明依然在逃。小心！锁骨功，夫人小心！看来这小子还修炼了移筋换脉的秘术，不可轻敌。女的虽然刚猛，但男的眼光冷了，明显更难缠，多半还没有使出全力，只能拼了。快躲开！夫人，把你40万转！福气，你是炼气师？不错，你这种凡人也配和我动手吗？光臂！起身！看你还能往哪里逃！
走了，小子！活下去！哎呀，真的不行了，他可是中阶炼气士，都伤成这样了，还怎么救？别说炼气士，就算神仙也救不活了。可不能让这个二世子死在我们眼皮底下。你知道白家为了送他去满鬼宗开灵花了多少代价吗？那就索性把这死鬼身上值钱的东西搜出来，然后跑路。你刚才还说不要发死人财呢。再说你出发前也吃了家主的养心丹吧？是啊。啊？难道说半年内不吃下解药就会经脉爆裂？算你倒霉，我就让你早点解脱吧。原力护身？怎么可能？即使是白家这样的修炼世家，3代人中有灵脉的也就只有白从天一个。绝对没错，他还学过控元之术，虽然粗浅，不过底子颇厚，而且……小子，你今年几岁？20，年纪正合适啊。救你可以，不过你要换一个身份活着。是。只要能活下去。亲，还是不行了。急什么？吴咬环可是中品福气，你小子修炼2天就能有所感应，很不错了。什么小子？叫少主？对，少主。2位大哥客气了，小子的命都是你们救的，我只是担心实力不够会被识破。少主放心，满鬼宗里并没有你的记录，你脸上的疤痕也已帮你修去。只要按我教的控元之法加以引导，参加开灵仪式绝对没有问题。不知何为开灵？你现在的法力就好比是这个葫芦里的水，再多也就1葫芦。一旦你开启灵海，一整条河的水都能被吸进葫芦，为你所用。汇聚的灵力达到炼气7层次，你就会成为灵徒，真正踏进了修炼的大门。而灵徒之上还有灵师，灵师之上据说还有凝液化精境界的强者，更有甚者，据说能结丹飞升，有通天彻地之能。真羡慕你小子有这个机缘呢。哎呀，我的桃花娘！那2位为何不能开灵？只有20岁前才有机会开启灵海，而且花费可是天文数字。整个大玄国只有5大上门才知道开灵的方法，否则那些修炼世家又怎会不惜一切代价把子女送去那里呢？5大上门，那满鬼宗究竟是个……这些上门都十分神秘，我只听说满鬼宗擅长鬼道功法，能够驱使强大的鬼物。少主，接引谷到了，我们不能再往前走了。多谢2位的照顾和指点。少主啊，照顾好自己。
这是养心丹，能保护心脉，请少主服下。这丹药的功效，怕是不仅如此了。看来两位对我还是不放心。一个朝廷接纳的要犯，我们兄弟留个后手，不算过分吧？怕我中途逃走？看来开灵也不像二位说的，有百利而无一害。以你的经历，应该明白，风险和收益总是共存的。哎，叫什么小子？叫少主！你闭嘴！这3个月少主的修炼速度，只能用恐怖来形容。我看开灵应该大有希望。没错，只要你开灵成功，凡事不足为虑。如果没成功呢？那就要在满鬼宗当20年外门弟子，再上门找个驱逐法子，还不容易。关键是能避开朝廷追捕，还能修为大涨，何乐而不为呢？让我们就此别过。我听说满鬼宗在5大上门里排名最后，可惜我家没抢到天月宗的名额。就是，来了半天连个接待的人也没有，竟是些丑得要命的石头。嘘，来都来了就别抱怨了，小心被人听到。没想到竟有如此多世家子弟前来参加，看来这开灵的确有莫大的好处。哇，雷少不愧是天生雷体，居然已经是高阶炼气师啊！哇，您绝对是修炼天才，这次开灵您是势在必得啊！哼，开灵算什么？我雷震可是要成为灵师的人。那您以后要多照应我们呀。这人的气场好强。今年还真来了几个有意思的，尤其是那个散修。好强的感应力，他是谁？这不是白老二吗？他怎么也来了？白老二，这人你认识啊？白家主那个废物私生子，都在运武城，谁不知道他呀？哎，我跟你说啊，就是，被认出来了吗？就是他。吵什么？这里是上门，不是你们自家的宅院。啊，是顶级炼气师。我是满鬼宗外门弟子方雄，负责带你们去开灵仪式。想要参加的，就给我闭嘴跟上。顶级炼气师，那可是皇家才能请得起的供奉，在这里这是个外门弟子啊。这么看来，就算开灵不成，留在这里做外门弟子也不错呀。哼，前提是你们能活着出来。什么？我的身体动不了了！原来是鬼物在袭击。方前辈，方前辈，后面出事了！我说过让你们闭嘴的，这么吵会惊动一些东西的。什么东西啊？哼，这里是满鬼宗，你说会有什么东西？鬼物！你们打发的时候，别耽误赶路，误了开灵的时辰，后果自负。都是群垃圾。雷属性，看起来不是服气的作用。没想到世家里还有这种好苗子。这些虽是低阶货，但仅凭气就能将这些打散。此子的灵根定然不凡。这个散修好像更有趣。果然，
振兴九婴一脉的关键人物就在这批人里。启禀归师，掌门命各脉脉主前往开灵大阵集合。走吧，我要好好筹划一下。老二，白老二，看不出来你第一波都能活下来，怎么吓傻了？这才刚刚开始。刚刚开始？你们白家不会连这个也没和你说吧？果然是要被除名的家族，看在都是玉木城出来的。除名？本大爷就大发善心带你一起走吧。那就多谢了。你别往后看了，我们已经过了第一关。第一关，鬼物是不会从后面过来的。废物就是废物，连这都不知道。开灵需要莫大的资源，我们这些世家贡献的资源是不可能供给我们所有人进行开灵的，所以就需要进行筛选。别挣扎了，这是第二关，献祭囚笼。顾名思义，要向囚笼里献祭一人才能过关，除非你是高级炼器士，又或者精神力异于常人，不然囚笼会慢慢将你吸死。要不然，你以为我会带着你这个累赘吗？你这么做，我们白家不会放过你的。你是不是吓傻了？不谈开灵一事凶险万分，死者便不计其数。即使知道是我干的，一个快被除名的家族。有什么好怕的？哼！也就是说，选拔过程生死无常，那我就放心了。不可能！你不是白通天！哼！被你知道了这一点，那你死得不冤。要死的人是你！这是什么？毒啊！这都看不出来。你什么时候？抱歉，刚碰见你时，我已经察觉到了你的杀意。顾诗词手段，肩膀不是乱拍的。那是我们才刚刚见面，你就……你是？这么大呀！这算你们运气好，能走出第一关。接下来才是开始。这座大阵由一位灵师、数位灵徒同时主持，灵石、灵液各种珍稀材料不计其数。想不到死了一半的人，却才刚刚摸到开灵一事的门槛。哼，无能的废物，怎么有资格进去开灵？凡夫俗子的命如蝼蚁，也配消耗大阵的灵石？这么多人啊！怎么有人先坐进去了？那些都是本宗从小培养的内山弟子，开灵时可以入上3阵，你们这些外来弟子只能入下2阵。凭什么？我家为了这次开灵已经伤筋动骨。是啊，废什么话！时间到了，要么进灵阵，要么滚。还是先进去吧。时辰已到，还不速速入灵阵！走吧，走，快！哎，那快看呀，那个女孩好漂亮！是啊，是啊，想不到世间竟有如此的美人。看，她看过来了。
竟然能察觉我的精神探查，有点意思。开灵仪式准备开始，灌入灵液。好浓的灵气！灵力灌体能激发你们的灵根，从而开启灵态。灵根吸收越多的灵力，灌通更多灵脉。灵脉的数量会决定你们将来修炼的速度。感觉灵海里有动静，也许再多吸收一些灵气，就可以开启灵脉了。不错，这一批弟子里着实有几个好苗子。听说你们在开灵之前都已经物色好要招募的弟子了。别家的好苗子都不是大风刮来的，用本脉资源培养出来的弟子，怎可能让给别人？你们这么做，只会让各脉的实力相差更大。满鬼宗八脉本来就是竞争关系。我听说楚师弟和林师妹为了抢一个弟子，还约战了一场。掌门，是我发现迦兰梦魇之体，楚师兄竟想抢先。梦魇之体，果真是梦魇之体。虽然只有6灵脉，但这种群体控制能力对本宗发展关系重大。本脉适合女子修炼，楚师兄会误人子弟的。本脉的冰师妹已经同意收迦兰做亲传弟子，她的功法本就以精神力见长，更适合她。那就好。掌门，我会额外配发资源，无论如何也要让迦兰快速提升实力。龟师弟，你们九阴可有相中的弟子？若不趁早下手，怕又要空手而归了。我哪敢和其他各支争夺内山弟子？就在外来弟子中随意挑选几个吧。龟师兄，龟师兄向来算计精明，难不成在里面找到了可造之材？那楚师妹啊不，师弟，愿不愿意用迦兰跟我交换呢？哼，老乌龟！龟师弟当真不跟我们抢内山弟子？哼！外来弟子即使能成功开灵，大多也只是3灵脉。我九阴一脉人才凋零，资源匮乏，自知无力培养太优秀的弟子。若外来弟子中有人能侥幸开灵，各位就不要跟我抢了。快看，那个弟子吸收灵气的势头，像是9灵脉的姿势。哪里？啊，哪里？资质尚可，可惜根基不牢，火候尚浅，又不会疏导之法，吸收再多，只怕也是无福消受啊！多吸收些灵气，就能开灵了。暂时封住了灵脉，只是拖延时间。看来他是没希望了。快看那个弟子，北体，还是9灵脉。哼，这9灵雷脉的资质，不下于迦兰的梦魇之体。楚师兄现在是不是后悔好苗子让龟师兄捡走了？哼，
谁在打我侄子的主意？掌门师兄，我刚刚主持在大阵还未及说明，雷震那小子是我的亲侄子，早就是天机一脉钦定的人选了。再说他跟我同是雷属性，自然应该由我收做弟子。唉，既然如此，雷震应当归于雷兄的天机一脉。算你识相。那剩下的外来弟子，就都归我九婴一脉，你们没意见了吧？请掌门师兄做个见证。雷师弟，大阵情况如何？灵力已经灌输完毕，剩下就看那些弟子自己的造化。怎么回事？那个弟子好强的灵力！这难道是？11、12道光环，12条灵脉，竟然是地灵脉！天佑我满鬼宗！掌门，这位弟子由我收入门下，诸位可有意见？掌门师兄你，龟师弟，你自己也说了，武英山资源少，哪里供得起地灵脉的修炼？可是地灵脉100年难得一见啊！我想办法补偿你。雷山弟子中，你有看上哪一位？哎，我先看看剩下的外门弟子吧。龟师兄，师妹不必劝我。那师妹就告辞了。啊！行了，快要压制不住灵力了。有意思，已经到了压制的极限了。是散功还是爆体，还是破后而立？只能散功了吗？不甘心呐！这蓝色，难道是我的精神力？既然9条灵力进不去，那就给我压！还不行吗？那就继续压！时辰已到，未开启灵海的弟子马上离开法阵去外门报道。开启灵海的弟子先在阵中休息，之后会通知你们各自的归属。开了吗？这好厉害！没想到他也开灵了。王兄，你也通过了，你几人脉的？兄弟，不行啊，只有3片小豆芽。你看我的，我去，你6灵脉啊！但是你这灵脉看上去和我一样小啊。小，你们全家一样小，这玩意儿看大小的，看的是数量。这个是3灵脉了。怎么样？石川，剩下的外山弟子就交由你负责了。遵命。可惜，可惜呀！前面便是藏经阁了。哇！哇，好漂亮！
弟子石春，拜见阮师叔。原来是9阴的小家伙，这么快就带新入门的弟子来挑选功法了。家师教诲，修炼应只争朝夕，还要劳烦阮师叔给他们指点一二。好吧，拿好名牌，传送阵上吧。怎么回事？他们2个怎么晕倒了？哎呦，小子，你精神力很强啊！小子，别担心啊！一般刚入门的弟子进入我的法阵都会晕倒。既然你醒着，就你先选吧。还望师叔指点。好说，这一整个房间里都是你们可以免费学习的基础功法和低阶法术，比如腾空术、火弹术和锋刃术，是新手常会选的3种必备法术。那弟子就先学这3种。至于功法，本门基础功法有13篇，你想选哪一种啊？可是这里的典籍看起来不下1000种。哎呀，这有什么可奇怪的？本门立宗已有1000年，自然收集了不少流落在外的基础功法了。不过，老夫建议你们这些新弟子最好不要妄自修炼。不知那些亲传弟子学的是什么功法？他们的功法是由各脉掌门亲自传授的，我这藏经阁里可没有。如此看来，我这种30脉弟子是永远不可能赶上那些亲传弟子了。强者愈强，自古有之。要怪就怪自己只有30脉喽。30脉，精神力强，嘿嘿，可以试验一下。小子，接着。这是测灵石，测试你的精神力。看这老头对昏迷的弟子不闻不问，显然不是什么好人。我姑且先转入1/3看看情况。你小子，你想不想成为灵师啊？这可是当年6阴祖师在外游历时找到的上古功法，原稿是用上古清明文写的，这卷竹简是老夫亲自翻译的版本。翻译的？弟子能不能看看原版？你看得懂啊你？老夫花了几10年才翻译出来。这套功法，你练完第1层就能突破到灵途初期，练完第2层就能进入灵途中期，而且不会遇到任何瓶颈。就算是秘传功法也做不到。这么好，那为什么会在基础功法里面？他修炼的条件很苛刻，要30脉，且精神力强大。算你小子走运。有这么巧的事？哎呀！啊！你要不信，你就自己去选合适的吧。啊，是弟子眼拙，请师叔教我。不许告诉任何人，否则休怪老夫无情。这次开灵有几人活下来？除了你我，还有雷家的雷震之外，另有3人。不过，其中1人的身份有些可疑。是谁？玉木城白家的少爷，白从天。他与我都在九灵山，要不要我去？白从天，白家的废物儿子，他能活过开灵仪式？你怀疑他的身份是假的？要不要我去试他一下？谨慎为先。刑部让你我潜入南鬼宗，绝不容有失。
阮师叔这欲擒故纵，摆明了是引我修炼名古拳。但想要快速提升实力，弥补三灵脉的短板，只得另辟蹊径，顾不了那么多了。在这边，师兄你来了。你来了，好久不见。修炼的怎么样？师妹，这边。别吹牛啊，就没了。在那边。石师兄，许久不见，你们修炼的还顺利吗？马马虎虎吧，我的地灵功都没人指点，只能自己慢慢琢磨。哎，我的阴魁功也是，卡在一个关口突破不了。白师兄你呢？我也差不多吧。是啊，石师兄，咱们九阴一脉就这些弟子吗？咱们是8脉里最冷落的一支，修炼资源也最少，所以你们要珍惜小比的机会，尽量多争取一些奖励。会有什么奖励啊？应该会有回元丹，能提升修炼速度，其他的不知道，反正都是好东西。你们到时候尽全力表现就是了。麦主到。九阴所有弟子都已到齐，请麦主示下。修炼之道，精于勤而毁于怠。每年的小比，就是你们平时是否努力修炼最好的验证。这次小比也是实战切磋，当然，新入门的弟子和老弟子分开比试。且慢！出事了！总算赶上了。你们的朱赤师叔和钟师叔不久前刚回来，他有话要与你们说。做完任务回来多喝了几杯。你们可不要学我啊！谁要是偷懒，小心我踢他屁股！你们笑什么？我和你们钟师叔是特意赶回来检查你们的修炼成果的，讲勤罚懒是我一贯的原则，表现好我重重有赏。不拿出点东西来，看来不行啊！哼，这些都是小比的奖励。回元丹的功效你们都知道，还有静心香，可以增强精神力，帮助你们参悟功法。表现最好的可以得到这瓶地灵液，这可是能强化灵脉的好东西。为了你们，我这次可是大出血。好了。小比现在开始，新入门的弟子先来吧。风儿、成儿，你们分别对战他们3人，记住，同门切磋，点到为止。上来就让我和亲传弟子比吗？焦师兄，我先献丑了，来吧，三灵脉的垃圾，3打1。说谁呢？欺人太甚！呀！地灵功！那才是地灵功，你这是蛤蟆功。起来，再打！放任！哼，这是在瘙痒吗？竟然用腾空术脱困，还真是异想天开。此子叫白聪天，精神力不错，可惜只有3灵脉。白聪天，让我看看你究竟是什么来承认。
跳来跳去像臭虫一样，有本事别跑！这孩子实战应变很不错，看出于城的攻击需要蓄力，就采用袭扰战术。游斗虽能立于不败之地，可是3灵脉毕竟耗不过6灵脉，破不了大橙子的防御，他们早晚要输。哼，敢小瞧胖爷！别去，来战！又是光壁。刚才那手段，并非出自满鬼宗吧？于师兄，承让了。你小子是诈！于师兄之前不也诈败，欠薛师弟出手吗？为师，刚才是我一时大意，才被他偷袭得手。我要再比一次。刚才若是实战，你已经被重创，拿什么再比？下去好好反省一下。是，这小子肯定有问题。哼，奇怪，这个人的身手功夫我好像哪里见过，不是满鬼宗的招式。你们3人休息片刻，再与萧峰对阵。你们慢慢恢复，我先热个身。我伤得有点严重，下一场就不打了。我也是，白师兄，抱歉了。好一个亲传弟子的手段！既然如此，弟子现在就可以再战。垃圾也想跟我1对1，我就用意志上陪你过几场好了。这是什么意思啊？你3灵脉本就已经不入流，且刚比完一场，我从不趁人之危，一只手也足够赢你。冰锥术，他还有时间修炼这种复杂的中阶法术。回。师兄，冰锥术威力巨大，怕是难以点到为止啊。放心，最多让白从天受点皮肉之苦，风儿知道分寸的。你跑不掉的。果然还留了后手，看你往哪儿逃！那就不跑了。第2期开！怎么，一只手不够用了？哦，这个姓白的小子功力不弱呀，而且他修炼的好像是炼尸一脉的功法。听说他选了鬼灵功，精神力强，的确能提升鬼灵功的修炼速度。只是这么做有点急功近利。年轻人修炼上难免会争强好胜，之后看他自己的机缘吧。认输吧，不要不自量力。才半年就突破到灵徒初期，你小子果然有点修炼天赋啊！马上就要小比了，我的功法会不会……哎，放心，明果诀跟鬼灵功十分相似，只要你别暴露太多实力，应该不会露馅。不能全力应聘，也不能败得太强。第3形态。我认输了。承让了。缩骨功是兄岛的秘术。小比结果
萧峰上等，白从天中上，于成中等，其余下等。中等以上的，去朱师叔那里领奖。白从天，过来让我看看你的伤势。多谢师叔。都避开了要害，你的实战能力十分出色。弟子以前学过一些凡人的技击之术，身体还算灵活。打得不错呀，小聪聪。这是你的奖励，3颗回元丹，外加1根静心香，都是好东西。多谢朱师叔。这个是我给你的奖励。3星盾，这不是那小子的？人都不在了，空留一个念想而已。给你更能发挥它的作用，好好保护自己。是，多谢师叔厚爱。此物朱师叔如此重视，定是不凡之物。你的鬼灵功进展虽快，不过后续功法的选择上会颇为麻烦。你有什么打算？弟子只有3灵脉，眼下只想尽快提升功力，其他的还不及细想，请师叔指点。如果你真打算走通灵炼师的路子，一会儿仔细看看你新师兄的笔道。你不可能是白从天，你到底是谁？金刚罩。不会又是那招吧？通灵诀。石师兄，修炼鬼灵功之后，就能使用通灵诀召唤如此强大的鬼物吗？通灵诀只是与鬼物签订主仆契约的法术，鬼物的强弱全凭运气。要不是新师兄当年偶然得到1品的通灵衣钵，又怎么能炼制出这具白骨人魔呢？虽然你是腐朽，也不能这么浪费符箓啊！大言报复，你这次下了血本。只要能赢你这个猥琐的家伙，还有什么舍不得的？不！就完了？你也太小看白骨人魔了。啊！什么？白师兄要是有这样的本事，说不定真能打赢萧峰。这可是把双刃剑，新师兄因为沉溺炼制白骨人魔，反而耽误了自身的修炼，一直卡在灵图后期，无法再进一步。石师兄说的对，提升自身实力才是关键。停！同门切磋，点到为止。弟子遵命。那么这次小比便到此为止。看得出来，各位弟子都有所提升。名列前茅的弟子要戒骄戒躁，发挥不佳的也不必气馁。是。望各位静心回顾今日比赛，吸取经验教训，扬长避短，勤加修炼。在下一次比试，这就是宗门大比了。白师兄，那我们先走了。只有通过实战，才能直观地感受到，和顶级天赋的弟子依旧有着不小的差距。正好在演武场，就拿练习用的骨魔，来试试这3星盾的威力吧。这位师弟，我想召唤一具普通骨魔，不知1枚灵石，有没有便宜一点或者更低价的？开不还价，付不起就滚！你可以到外头找去，那个不要钱。1枚就1枚，1个月5块灵石，真的不够用啊！
之后一定要设法去挣点灵石才行。风刃，咦，滚蛋！三星金蝶，三形态，嘿！这尚未炼化的三星盾都有如此威力，看来我得抓紧炼化了。这三星盾不愧是顶级福气，没想到普通古魔也如此难缠，难怪新师兄能碾压同阶了。看来要赶紧学会通灵诀。啊！爽！你是？我叫穆仙云，你的未婚妻。啥？咱们穆白两家是世交，两位家主早年曾约定，两家的男女子弟如果能顺利进入满鬼宗，就结为双修伴侣。你不会不知道吧？啊，我知道，知道才怪！关大古三，你们是吃准了我会死在开灵浴室是吗？白师弟对此事怎么看啊？我们年纪差挺多的。你是嫌我老吗？不是不是，我们修仙之人寿元悠长，差几十岁都不算什么。唐无术。没想到白家大少爷这么害羞，这倒和传闻不一样啊。啊，师姐，我的意思是，我才入门不久，想先潜心修炼。原来如此，不知师弟在修炼什么功法？哦，我打算修炼通灵诀。哦，修炼通灵诀，先要以阴魂凝练炼魂锁。师弟知道哪里可以弄到阴魂吗？那就走吧。啊，去哪儿？买阴魂，顺便互相了解一下。啊，这里是宗门附近最大的修仙市集——辉市。哎，听说最近有妖兽出没，巨大的妖兽，来看看。不用担心，听说有厉害的仙长正在追杀他呢。嚯，这么热闹！哎，小哥，你挡在门口到底走不走啊？哦。师弟，你又来了，好久不见呐！啊，我们见过吗？哎，老主顾了。这回要什么？火球符、水剑符、金刚符、逆身符、土牢符，我都有。那你要什么？我也可以现场定制。包灵。不好意思啊，我不买符箓。哎呀，你试一张看看，你肯定用得上。嗯，好吧。这是用来干什么的？他不需要。哎，哇！小心点儿！这豚兽的肉如果沾到泥土，可就功效大减了。对不起，对不起。怎么，
白师弟对肉铺感兴趣？我只听说妖兽的兽骨、兽脚可以炼器，他们的肉人能吃？当然了，你没听说过进入凝液期的妖兽，吃它的肉提升修为的速度可远超丹药。而你没听过以形补形吗？就比如这火蟾蜍肉，不但大补，还能提升火系法术的威力。想靠这个提升火系法术，你大概要吃50只。干嘛？嘘，来，师弟，我这里有俏货。我不想买这些。流星玉髓，100年难遇的稀髓圣品，鸡蛋大小的一颗就会惹来杀身之祸。看在同门的份上，我才拿出来的。怎么用啊？修炼时抱在怀中，或者找人炼成洗髓丹服用，可以多凡胎成仙体。大老四又在这忽悠同门师弟呢，小心我找楚师叔投诉你。穆师姐，有话好说，修炼不易，我就是想赚点零食，下次不敢了。这灰室中也有不少市井之辈，师弟可要多加小心啊。多谢师姐指点。这万宝堂是咱们宗门开的，东西不算便宜，胜在真材实料。请问师兄，这里有卖阴魂吗？你是新入门的师弟吗？您怎么知道？我们店基础的材料是常年备齐的，不用问。那就麻烦师兄给我来一条阴魂。要什么品阶的？上品、中品还是下品？下品的多少灵石啊？3枚。这么贵？我每个月收入只有5枚灵石，买完辟谷丹和功法根本剩不下多少。那中品和上品是什么价？中品的9枚，上品没有，倒是可以出30枚灵石回购。师兄，我刚入门手头紧，能不能便宜点卖我一条下品阴魂？抱歉，师弟，这是宗门的规矩，要不这儿的生意也不会这么冷清啊。怎么，灵石不够？要不要借你啊？不用了，我就买一条下品阴魂吧。好。慢走啊。今天多谢师姐指点，我告辞了。师弟请留步。这条阴魂练手尚可，但要想做一条上好的炼魂锁，还是要去宗门的魂坛抓一条上品阴魂才行。我又何尝不知，可是进入魂坛需要宗门贡献点，我现在连灵石都快见底了。我知道近期会发布一个性价比很高的宗门任务，有不少宗门贡献点和灵石奖励。师弟有兴趣的话，可以算你一个。我法力低微，恐怕帮不上忙，反而白白分你们的赚头。多谢师姐照拂，不过白某也不是唯利是图之辈。师弟果然进退有度，放心，我不会让你吃白食的。这次任务虽然不看修为，但要足够机警灵活，而且还颇为辛苦，如何？那就多谢师姐成全。3天后辰时，你到执事堂前与我们集合。好，告辞了。怎么样？不怎么样。你别忘了，我们和穆家可是有约在先，你要配合我。我跟他聊下来，他应该就是白从天。什么叫应该？你以前没见过他吗？他是白家家主与外室所生，又不是在白府长大的，我怎么会见过？难道他就没有一点可疑之处？我倒是觉得你挺可疑的。听说你小比还输给他了？少废话！哼，3日后我亲自去查。
了？穆师姐，很准时，任务接好了。嗯，这个采集任务的确回报丰厚。要是以为这个任务简单，我劝你还是到此为止吧。白师弟，又见面了。他怎么会来？这几位都是此次任务的成员，我来介绍一下。这位是阴沙山的渡海师兄，这2位是巫师姐和梅师兄。于师弟是你同门，就不用介绍了吧？没想到师姐居然还和于师兄相熟，难道也是世交？于师弟家世显赫，大玄国哪个世家不认识？难道师弟有什么意见？怎么会呢？此次任务全凭师姐安排，我绝无异议。有于师兄相助，那自然再好不过了。那就请杜师兄开始分配任务吧。那就是石驼山，血丝果就长在其中。对我们来说，采摘并不困难，唯一麻烦的是有大权的黑云蝶看守。巫师姐，这是引灵伞，你和梅师兄要尽量将蝶群引得远一些，我们才来得及采摘血丝果。放心吧，我和梅师弟各自带了一枚神行符，引开半个时辰绝无问题。2位师弟看清楚，这就是血丝果。黑云蝶一旦被引开，我们4人就从4个方位上山，一定要以最快速度将血丝果找出来。半个时辰一到，立刻下山来这里汇合。明白了，每人要采至少25枚果子。不错，若是有多余的，你们可以自行拿去换取灵石。要是遇到落单的黑云蝶怎么办？直接干掉啊！黑云蝶会少量吸取灵力，只要数量不足100只，就没什么危险。那就动手吧。梅师弟，走吧，我们去引蝶。来了。黑云蝶汇合了，快走！我们也开始吧。那畜生倒是狡猾，引入这石驼山中。这条炼魂锁虽说品质差了点，用来采果子倒是得心应手。23、24，就差1枚了。三清，火弹，虐爆！于师兄，不可能！为什么我没有感应到他的气息？这张捆仙符在你上山前我就让他跟着你了，这是专门用来对付修仙者的。被他困住，你根本用不了灵力。于师兄，你要干什么？不干什么，问你几个问题，满意的话，你就能继续做任务。不满意呢？那你就在任务中出了意外。反正死一个3灵脉的弟子，根本没人在乎。你想问什么？你跟凶岛有什么关系？什么凶岛？根本没听说过。那你小比试用的秘术是哪里学来的？居然连这个都知道，果然
还是刑部的人？是追查到满鬼宗了吗？还是被抓到了破绽？看来只能承认了。不错，我是学过些秘术，可这跟凶岛有什么关系？那可是凶岛的秘术，你还敢说跟凶岛没关系？我是从一个逃犯的尸体上捡到的秘籍，我可不知道来历。什么？在哪里捡到的？在白鹿山的一个瀑布那里。哪一天？什么时辰？那个逃犯长什么样子？妖兽！灵异性妖兽！完了！这下麻烦了，不好，中计了！很好，不用我动手，就可以这样名正言顺地除掉你了。好强！只是徐波就把我震伤了，不可能逃得掉了。想吃我，你也要付出代价。这一点能耐吗？小东西！给我滚出来！出来！到了此时，还想息事人血受伤，胆子倒是不小。哼！还想跑？你跟我走。
凌空出鞘。这妖手果然已经快要进入化精期了，怪不得四处吸食人血。今天就是你的死期！还想走？收！这才是上位修行者的实力。我竟然还以为小比中上而沾沾自喜，真是坐井观天。你是满鬼宗的弟子吧？弟子白从天，多谢前辈大教。你实力差劲，诱饵倒是当得挺合格，也算是帮了我点小忙。我叶天门一生从不欠人，剩下的妖兽残渣我也懒得仔细寻找，就留给你当报酬吧。多谢前辈。你修炼的是什么功法？晚辈学的是鬼灵功。你这鬼灵功和我以前看到的稍有不同，似乎有不小的缺陷。前辈是什么样的缺陷？哼，我这外人管什么闲事啊？你还是去问传你功法之人吧。叶前辈，叶前辈，到底是什么妖兽，竟能弄出如此动静？连黑云蝶都吓得一哄而散。没看清，很大，浑身黑毛，实力非常恐怖。一头妖兽应该不至于吧？我之前在山上感应到一股极强的气息，多半是哪位大神通的前辈出手，才会把整座山弄成这样。以白师弟的身手，怎么会没能逃出来？我也是在远处瞥见，妖兽似乎跑向白师弟上山的方向，只怕是凶多吉少了。现在怎么办？你们采了多少血丝果？我有15枚，我采了22枚。加上我的只有60枚，不如我们分头再去采一些，争取凑齐任务的数目，顺便找找白师弟的下落。这些玩意儿怎么看也不像奖励。那位叶前辈应该不会骗我。这肉块竟然会动，应该是卡住了才没被叶前辈发现。里面难不成是那妖兽的内丹？什么人在我满鬼宗地界弄出这么大动静？还想装作若无其事的离开？既然早就来了，又何必在此故弄玄虚呢？燕道友。啊，原来是叶道友，我还以为是谁呢？误会误会。大玄国境内化精期强者不过寥寥数人，道友会认不出来？我看道友是想在仙台会之前试试我这个化精晚辈的实力吧。道友说笑了。你乃是天月宗不世出的奇才，
只用区区100年就进阶化境，还是极为罕见的剑修，实力自然不容置疑。不知道友追杀的是何种妖兽啊？一只鼠妖。区区鼠妖？若是一只凝液期大成的鼠妖呢？凝液期大成，而且此兽贪食人血，又极善隐匿。若是让它化精成功，定然又要生灵涂炭了。鼠妖可是最低阶的妖物，怎么可能修炼到此种境界？道友没看错吧？你自己看。燕道友的绿毛铁狮快要进化成银狮了吧？道友说笑了，想要进阶到银狮，不知还要花费多少资源，岂能一蹴而就啊？果然是快要化境的鼠妖，竟然已经凝练出真元精力了。事情既已说明，我就告辞了。道友且慢，此兽跨级进阶必有蹊跷，道友能否留下残骸，让我研究一下？巧了，我正准备拿回去给冷月师姐看看，要不道友直接问她呀？那倒不必了，以冷月师太的阅历，想必一定能找出缘由。那就告辞了，咱们先台会，再见。天月宗有冷月那个老太婆本就麻烦，现在又多了一个剑修，惹不起呀！可恶！前前后后扫视了5遍，体内丝毫没有发现那一丝黑气，难道是我眼花了？还是回满鬼宗检查一下。回去的话，于成还会追查我的身份。炸死！如果炸死满鬼宗，就没有宗门的支持，修炼的资源根本难以为继。而且叶前辈还说我的功法有很大缺陷，必须要去找阮师叔问清楚。只能先回宗门，尽快提升实力。至于于成，只要不出宗门，他就不能对我出手。还缺多少？附近都找遍了，还差19枚。石驼山被毁成这样，血丝果大半都被埋掉了，白师弟也不知所踪。希望他不要出什么事。有人来了，是白师弟。这小子居然还活着！白师弟，你果然没死。我就说以你的身手，不应该跑不出来的。我被那个畜生从后偷袭，困在原地。于师兄也看见了，那畜生好生奸恶，确实不得好死。师兄，你说是不是啊？白师弟大难不死，身手果然异于常人，还真不像是个普通的世家子弟呢。你是怎么逃出来的？我侥幸被赶来追杀妖兽的前辈救下，不然真的要被那个畜生给害死了。既然被救下了，你怎么现在才回来？那位前辈追杀妖兽时，不知施展了什么神通，把我也裹去了远处，弄得我差点又丢了小命。好在最终妖兽被斩杀，我花了大半天才回到这里。果然如师妹所料，有前辈高人出手。穆师姐，此处是24枚血丝果，还差了1枚。不差了，有了这些，我们总算没白跑一趟。事不宜迟，我们赶紧回去交任务吧。师弟，你跟我一起走吧，我这是飞行符器，路上也好恢复一下。多谢杜师兄。慢着，师姐有何指教？我只是想提醒你，穆家只答应帮朝廷监视满鬼宗动向，不是给你办事的。我是为了朝廷安危才调查白宗天的，他非常可疑。那他干嘛要回来？让你以为他死了不是更好？而且白宗天和我有婚约在身，你要是再敢对他出手，别怪我不客气。白师弟啊，这是你的那份，劳烦师兄了。梅师兄和巫师姐呢？他们已经走了。
白师弟，修仙界一切全凭实力说话，这一点，相信你是明白的吧？你明白就好。在选择双修伴侣这件事上，也是同样的道理。告辞了。陆海是不是威胁你了？要不要找个地方聊聊？不必了，原来师姐早就心有所属，又何必以婚约诓骗于我？诓骗？难道阁下真的姓白吗？师姐，你什么意思？其实，我第一眼就知道你不是白从天。什么？你以为女儿家会不在意和自己定下婚约之人吗？你比白从天那种纨绔废物，真不知道要好上多少。可是，你没告诉于常。我可不像他，已经是灵徒了，还满脑子的朝廷，修炼练坏脑子了。我们修炼者求的是实力，成为上位者的实力。这实力跟我有关。不错，当年定下婚约时，白家曾答应用进阶灵师的秘密作为陪嫁。如今履行婚约是不可能了，但我想要那个秘密。你既然知道我不是白从天，那就应该知道我不知道白家什么秘密。要怎么帮到我，那是你的事。但你既然能代表白家来到这里，日后就一定有机会接触到更多我需要的信息。好，答应师姐。实力为尊吗？小比得到的回元丹虽能提高法力，可惜只剩1颗了。差点忘了，还有这盒妖鼠残骸，妖鼠骨渣13块，鼠皮1大3小，共4块，应该是制作武器和防具的上等材料。这硬毛有点古怪，竟然能破开叶前辈的防御。等日后找个靠谱的商户问问价钱，灰市上那些家伙全都靠不住。这些碎肉，你没听说过已经进入凝液期的妖兽？吃他们的肉，提升修为的速度可远超丹药。不会吧？先少吃点试试。好香啊！不会吧？竟然有这么多精纯的灵力！没想到一小块碎肉，竟然让我吸收了一整晚。这灵力快抵上我半个月的修炼了。把这些吃完，我差不多就能练成第2层冥古诀，进阶灵徒中期了。可万一像叶前辈说的，我的冥古诀真有缺陷，贸然修炼就太危险了。还是要去搞清楚才行。直接问阮师叔，他肯定不会承认。看来，哎呀，这不是啊！怎么有点心绪不宁的？难道是被刚才那2个9阴的弟子影响了心境？哎呀！师尊，您老怎么特前到藏经阁来？为师因别的事情出关了，所以
顺便给你送些丹药来。哦，这点小事，您吩咐弟子去取便是了，怎敢劳烦师尊呢？我就是来看看你有没有长进。幸亏之前来过，才知道有阮师叔布下的幻阵。果然有效。从这里进去，容易被阮师叔察觉。就是这里了。怎么了？没什么。阮师叔自幼修仙，果然不知道这种盗墓贼的手段。啊！怎么会有人巡逻？你要是再不设法突破境界，寿元可就只剩10年了。你不会又在做什么多余的事情吧？师尊恕罪，弟子还是放不下鸣骨诀。是披甲僵尸，好像没有视力，但能感觉到我的气息。鬼息术。难道阮师叔是炼尸一脉的？找线索要紧。啊！这是阮师叔研究鸣骨诀的笔记。胡闹！仅因为鸣骨诀耽误了几10年的修炼，难道还要为了这半部残缺的功法，搭上自己的性命吗？哼！原来鸣骨诀共有8层，当年祖师爷只得到了上半部，还对前3层功法做了注释。可惜第4层不但无法注释，还残破不全。阮师叔花费了大量心血翻译第4层。师尊，弟子只差1步了。只要有人能练成第4层鸣骨诀，进阶灵师境界，文鬼宗就能一举扭转在5大宗门中的地位。这话我不知道听过多少次了。前几日，化血门下有个3灵脉弟子去后山冲击灵师，应该也是修炼的鸣骨诀吧？是。结果如何？应该清楚吧？原来修炼鸣骨诀的不止我一人。什么？混蛋！竟然拿我的性命做实验！不好，有人进了我的洞府。去吧。传送。
得赶紧走，阮师叔多半已经在赶来的路上了。有灵图后期的实力，硬拼肯定不行。这两只僵尸灵智不高，只要跑回洞里，他们就追不上了。通灵诀，进！不知道能控制多久。法力宗，这是当时妖术碎肉中的黑气。法力就要被吸干了，可恶，只差一点。我死了吗？这里是……我记得方才还在那个洞里，被吸光了法力。然后就法力恢复了一半，应该还在灵图初期的境界。这里像是某种法术空间，多半是那团黑气将我传送至此。不管怎样，先设法离开这里。腾空术，火弹，风刃。难道是我法力不够，打不破这个空间？既然这里不能修炼功法，那就修炼法术吧。法术修炼分4个境界，提升境界与法力无关，而是需要花费成倍的时间练习。在这里，既不会渴，也不会饿，法力也不会变化，简直是完美的法术修炼场。接下来，先集中修炼风刃术，它释放最快，最适合灵敌应变。
终于大成了。我在这里也已经半年多了，接着开修炼呀。怎么还在这里？难道我刚才经历的只是一瞬间，或者只是一个梦？果然，锋刃术大成。当务之急得先离开这里，然后查清楚体内黑气。是何人所为？仅从痕迹上无法确认身份，但看样子不像是灵师所为。那也多半有灵师接应，不然怎么可能毫无察觉地进入你的洞府？难道是掌门？因为他门下的弟子……皇室这小子行事谨慎，即使是他做的，也不会留下证据。不过你必然是引起了别人的注意，灵谷诀的事就到此为止，从此不准再擅自传授宗内弟子，否则休怪我不念师徒之情。是。那还在修炼的弟子，就随他们自生自灭吧。你怎么得罪我师父了？师弟，抱歉，我的梦魇之体还未能收放自如。原来是嘉兰师姐，久闻大名，在下九营门下白冲天，来找冰师叔驱除邪气。连我的辟邪宝镜都没找到，你有个屁的邪气！也不知道用了什么法子提纯过法力的，灵海比常人凝厚许多。你这样子，像是中邪之人吗？嘉兰，他多半是找借口来认识你的。我真没那个意思。少废话，看了病付20块灵石再走。啊！哼，白苍天竟然没受梦魇之体的控制，挺厉害的。原来之前在那个神秘空间里，法力凭空减少了一半，是因为被提纯了。看来这黑气不但无害，还对我大有助益。连冰师叔都找不到，我就别白费力气了。只是可惜了我的灵石。好在也有些补偿，这密洞里的好东西还真不错，效果还在回元丹之上。这张符箓还要再研究一下。从阮师叔的记录来看，修炼前3层冥谷诀应该没有危险，但是第4层就……管不了那么多了，最近这段时间就好好闭关修炼吧。把法力恢复到原来的境界再说。太好了，花了2个月，不但恢复了修为，还隐隐摸到了中期境界的门槛。看来法力提纯可以无视丹药里那些驳杂的灵气。
也就是说，只要丹药足够，我就可以持续提升，而不用担心丹药的副作用。哼，不如去接一些任务，既能巩固境界，又能换取丹药。三位师兄请了。三位师兄，这是什么意思？没什么。就是想让师弟留下抓到的鹰嘴鱼，我兄弟3人也接了这个捕鱼的任务，今天可不想白跑一趟。2个灵途初期，1个灵途中期，难怪这么嚣张。3位师兄，做任务讲究先来后到，你们这样太为难小弟了。不给也行，你赔我们每人20枚灵石。可万一给了灵石，你们还要抢我的鱼怎么办？我们付你3块灵石买下来，那就不算抢了。你们这样欺负同门，就不怕触犯门规被执法堂惩戒吗？这里又不在宗门内，哪来的执法堂？再说，本门之所以8脉各自为战，就是鼓励内部竞争，互相成长。哼，师弟连这都不知道，师兄今天给你上一课。哼，诛子树！配合得如此纯熟，看来这3人是老手。你敢打伤吕师弟，我要你的命！你是体修，也许吧。哼，就算是体修，你能修炼多久？爆！死吧！啊！干！这怎么可能？你给我等着！灵魂锁，你到底是哪一脉的弟子？法力提纯之后，即使平常的拳脚威力似乎也大了不少。没想到这满鬼宗内部也是这等弱肉强食之地。好吧，那我也就不客气了。3位师兄，是你们打劫在先，那我也只能加倍奉还喽。才搜刮到50枚灵石，唉，只能把他们的灵气卖掉，换点灵石了。啊？他怎么来了？白师弟，
你鹰嘴鱼的任务做完了？师姐这么问是何意？师弟不要误会，我是看那3人跟师弟接了一样的任务，本打算来接应你，看来是我小看了师弟的手段。多谢师姐关心，小弟只是勉强全身而退罢了。不过师姐怎么知道我接了这个任务？既然我们有约在先，师弟的动向我自然是要掌握的。我劝师弟再去做任务的话，最好找几个同伴。为什么？我家里传来消息说，前一阵有刑部供奉去白家查探，于城近来也常去徽市上跟人见面，我猜他是冲你来的。难道他在追查兄长和白家的关系？你是不是还有把柄落在他手上？多半是从哪里捕风捉影听到了什么消息吧。你我修炼本就是为了驰骋于天地，超脱于世俗。一旦进阶灵师，什么高官厚禄、王朝兴衰，都是过眼云烟罢了。既然于城不要得道，只想当狗，那就随他去吧。只是要小心，别被狗咬了。多谢师姐提醒。任务奖励外加搜刮那3名弟子的全部身家，总算换了6枚回元丹，冲击中期应该够用了。既然于城还要追查，看来我只能尽快提升到灵土中期，用实力让他收手了。这么快？这是……看着灵气波动的强度，是有本脉弟子进阶灵途中期了。此乃祥瑞之兆，与九窍山的比斗，也许还有机会。要怎么赢啊？我们新入门的弟子比九窍山足足晚了1年。大智那个老狐狸，明摆着是要独吞那批灵果。当初既然答应让九窍山决定灵果分配的方法，他们画下道来，我们自然是要应战的。话是这么说，可我们拿什么赢啊？我打听过了，九窍山那边有2个灵途中期，其余都是灵途初期。我们这儿只有小疯子是灵途中期，甚至还有弟子没跨进初期呢。况且九窍山向来以傀儡术闻名，要是他们使用高阶傀儡，怕是连风儿也难以取胜。这点脸面他们还是要的。信上说他们不会使用2阶以上的傀儡。既然如此，我们不跟他们比整体，就比3场。以风儿的天赋，赢下1场，起码有80%把握。就算不能2移天作5，也要咬那老狐狸一块肉下。另外2个人选，于城算一个吧。不错，大橙子最近地灵功有进步，防御力高，就算输也不至于太难看。最后一个，就让那个白葱天去吧，他头脑灵活，实战经验也不错，应该也能全身而退。就这么定吧。于师兄，你这是何意？没什么，我奉归师之命找你上山，怕你修炼太投入，找了块小石头敲敲门而已。门我也替师兄开了，但看来师兄这个投石问路，还没有问得尽兴。白师弟，不，
应该叫领师弟吧。这里只有你我2个人，就不用再装了。我去过白家了，你绝不可能是白从天，你就是柳元宗的儿子。我听不懂师兄在说什么，但我奉劝你不要再无事生非、浪费时间了。对于我们白家来说，有人能在满鬼宗代表家族修行，不管他是私生子或者别的什么身份，家里都一定会把他当做亲儿子，甚至亲爹来供着。我就是白从天，你臆想的那些证据，永远都不会找到。好，你这么喜欢装，我就把你打出原形。风刃竟有如此威力，领土中期。师兄慧眼如炬，怎么可能？萧峰才刚刚进阶中期不久，你怎么可能？柳明，我们还是赶快启程去见归师吧。这小子修炼神速，养护为患，不能再等了，必须尽早制服他。师兄，这里可是宗门内，要下杀手。把你爹偷走的东西交出来，我烧你不死！爹还偷了朝廷的东西，我怎么不知道？师兄不妨说得清楚点，到底是什么东西？哼，不管你是想继续装傻，还是想套我的话，都省省吧。既然师兄都说不清楚是什么东西，又怎么好平白诬陷别人拿了？糟糕，此人在门内是隐藏实力，情节绝不是灵通风气那么简单。必须在这里拿下你！于城，让你去找白聪天见归师，怎么倒打了起来？聪天一时兴起，和于师兄切磋了一番。好了，走吧，别让归师久等了。萧峰也在这里。好了，既然人都到齐了，我也不卖关子，召你们前来，就是为了和九窍山的比斗。朱师叔，您说的比斗是？啊，我们与九窍山约定了一场比斗，各自派出3名新入门的弟子去浮礁岛争夺灵果，每一场的胜者都可以赢得10枚灵果。为师既然让你们出力，自然也有好处给你们。经我仔细查阅，这些灵果乃是传闻中的天穹果，以此果为主，可以炼制一种灵液，一阶修炼者涂在身上，有洗髓法体的惊人功效。你们谁能赢回灵果，就有灵液赏赐。师父师叔放心，弟子定会赢回灵果，绝不给九婴丢脸。弟子定当全力以赴。那就事不宜迟，马上启程。此去浮礁岛有1个月的路程。九窍山擅长控制傀儡，朱师叔和钟师叔会在路上指点你们。朱师叔，这浮礁岛为何听起来与九阴山区别甚大？小聪聪啊，这浮礁岛说来可就话长喽。300年前，云川大陆曾经出现过一位化精强者，因为身边带着一条凝液后期的通灵赤蛟，故此得名浮礁真人。此人行事亦正亦邪，对宝物灵器极为痴迷，一旦盯上，便会用尽一切手段得到。
修炼界有不少高手都陨落在这一人一蛟的手下，最后5大宗门强者进出，才把他打成重伤。伏蛟真人自爆灵气，一路逃到海上，从此消失在云川。据说他辗转了很多岛屿，最终作化在一座无名小岛上。从此，世人就把这座神秘的岛屿叫做伏蛟岛。8年前，我和师妹与九窍山的大智道友一起出海采集火晶，偶然找到了这座伏蛟岛。什么值钱的都没有，只找到一堆破铜烂铁。这伏蛟真人属貔貅的，不知道他把本命法宝藏到哪里去了。也许当初争斗时已经被毁去了。好在找到了那3棵灵树，也不算空手而归。当时树上的灵果还未成熟，于是我们3人联手布置了一个阵法，等到灵果成熟了再来采摘。谁成想大智这个老家伙竟然想出这么麻烦的方法。要比，不如直接找我跟他打。比就比，还怕你不成？朱道友，我刚好做了几只赤金傀儡，跟你的火云葫芦比划比划。不打不打，你的傀儡坏了能修，我的葫芦天下只此一件。大智道友数年不见，神采不减当年呢。钟仙子过奖了，哪像你和朱兄这般春秋鼎盛。我们上岛再续。去拜见大智前辈。晚辈拜见大智前辈。你们也去见个礼。晚辈拜见朱前辈、钟前辈。老夫听闻贵道友新收了一名9灵脉弟子，不知是哪一位呀？正是在下。已经是灵途中期了，果然天资出众。你们9婴一脉的运气什么时候这么好了？你会不会说话？我们就应该一直倒霉啊！我可听说大智兄在贵派开灵时，也收了一名资质绝佳的弟子，拥有一心术用的天赋。雨儿，别玩了，快下来见一见9阴山的2位前辈。2位道友莫怪，这孩子从小独自在山中长大，对人情世故实在不懂，绝没有不尊重2位的意思。挺好，你个老小子脾气就臭，活该收一个臭脾气的弟子。不扯了，我们先去看看灵树吧。吧。这里应该就是火山内部，没想到竟有如此天地。这是伏蛟真人摆下的3才聚灵阵，引导3种不同的灵力相生相克，与地火一起滋养这3棵灵树。我们当年费了一番周折，才能联手开启此阵。 2位道友看清楚了吧？不错，3棵果树上都有10枚天穹果。师傅，这是？此乃天意，灵果成熟之时，就是地火喷发之日。
到时候整座浮礁岛都将不复存在。你们不必担心，我们3人联手稳住大阵，一时3刻绝无问题。这是去3棵灵树的传送阵，这里的温度不是你们能轻易承受的。走。比斗开始。好，他用了我教的断子诀，打断你家傀儡的关节，让他们软趴趴。嘿嘿，看就看，少啰嗦。这是破子诀，就是打破傀儡的灵石，一击毙命。地灵锤，这是人字诀，擒贼先擒王。看来你们在对付傀儡上下了不少功夫。谁让你老用傀儡压我一头？这是我专门想出来的战魁3诀。老小子，看来你们今天是要空手而回了。不过下次还是有机会的，好好磨练磨练再来。大智兄，他再不认输，可要受重伤了。你以为这样就能赢？未免太小看我九窍山了。这是避火符。你居然给门下弟子这么多符箓，这是作弊！那可不是我给的，是他爷爷南大师给的。制服大师南一风，这丫头是他孙女。不错，他因为喜欢傀儡术，所以拜在我门下，算是福魁双修。你欺负我们九营一脉资源少是不是？故意找个小富婆跟我们打？看来成儿落败，只是时间问题。你是体修？现在知道已经晚了。你个老小子，是不是找别人的弟子来当外援呢？无非是我当年在开灵大典亲自收下的弟子，他凭借肉身承受住了灵力灌体，我让他走体修的路子，有何不可呀？体修越往下，修炼进展越慢，但是对付同阶弟子却是近似克星的存在。道友当年就已经在筹划今日的比斗了吧？未雨绸缪也没什么不对吧？看来3场比斗我们都要拿下了。认输吧，你的法力用的差不多了。古墓诀，不错，
正是我师兄的秘传功法，再加上小疯子90脉的恢复速度，有多少傀儡都不够他打的。既然如此，鱼儿，为师允许你用那个。是。星光出来。星光螳螂，你竟然把九窍山的暗杀傀儡交给一名新入门的弟子！此乃是2阶顶级傀儡，并未违反约定。鱼儿的操控一定能让2位道友大开眼界的。小疯子，这螳螂很厉害，你要全力应对，千万不能大意啊！竟敢跟我比速度！星光，上！小子，输定了！原来这就是你的最强手段。冰霜惊敌雨。上！停手！我们认输。鱼儿，跪下！这场你已胜了，去采灵果吧。没想到那老小子的弟子那么厉害，看来这次的比试基本上已经没什么希望了。喂，老小子，早知道你那么认真，我就找本门有些能力的弟子来应战了。知道你小心眼，但是没看出来你对输赢看得那么重。没想到风儿竟然败了，程儿看来也已经到了极限。不用再打了，我们认输，你可以去采灵果了。看来2位要空手而归了。哼，还有一场，胜负还未分呢。面对同阶的体修，你们那名弟子还有胜算。你的攻击根本就是在给我挠痒，差不多该结束了。的确差不多。你用的，进吧。消耗这么大的法力，我能动了吗？3连击！不好！我认输！哦，承让了。火弹术小成，2位果然留了一手。既然赢了，小聪聪，你去摘果子吧。慢，我想再比一场。道友究竟是何意？我们先让弟子们回来疗伤，再详说。师父，我要跟他再比。那小子提纯过法力，否则寻常火弹怎么可能伤得到你？小聪聪，这叫斗智不斗力。我看是你这个徒弟光练肌肉不练脑子。那你愿不愿意让他跟雨儿再比一场，赢家通吃？这倒是。不必了，能赢一场我已经满意了。苍天对金羽胜算太小。如果你们输了，
我拿100斤铁晶给你们作为补偿，如何？老小子，你失心疯啊！100斤铁晶差不多等于所有灵果的价值了。那你敢不敢比啊？比就比。师兄，师妹，俗话说有便宜不占王八蛋，我决定了，让小聪聪跟他再比一场。好，那就击掌为约。2位师叔，弟子愿意一战。钟师叔啊，先别说话，好好看。我看清楚了，那就准备比斗吧。小聪聪啊，这一场就靠你了。要是你能赢下来，我替龟师兄做主，给你3瓶洗髓印。师叔，本来就是赢1份灵果给1瓶的，我赢了3份给3瓶，我没赚呀。年轻人要多付出，不要总是在报酬上斤斤计较。师叔，我上一场消耗太大了，不一定打得过金羽啊。你小子挺会坐地起价呀！顶多再奖励1根静心香，外加100灵石。好，两个。多谢师叔。我知道你对敌喜欢隐藏实力，见机而动，但是对金羽千万不要留手，否则你一点机会也没有。是。老小子，2根灵树被毁，大阵只能维持半个时辰了，抓紧吧！我本以为胜券在握，所以让你们摘下灵果，没想到有此变故。丫头、吴飞，你们一起去，帮女儿掠阵。我要在此处全力稳住大阵。是。你们也一起去吧，人多有个照应。是。对方出手狠辣，如果遇到生命危险就认输，用此符箓保命。苍天，你多加小心。师弟，多加小心，我们在边上接应你。哼，就凭你吗？师弟，你。辛苦2位师兄帮我掠阵了，打不过就早点放弃，反正3灵脉输了也不丢人。开始吧！请客上！好快，比数量。分！给我变！断！出来！竟然还藏了2道锋刃。没想到这小子还有后手，锋刃术已经大成了。刚才那一手锋刃穿花影蝶，此子的精神力不可小觑。不如让给我九窍山做弟子如何？嘿，输了就赶紧把灵果交出来，别扯其他的。金师弟，
很好，猎物就应该拼命争抢。捕猎开始。什么？啊！机关护甲，老小子，你又作弊啊！把自己的乌龟壳借给你徒弟，这东西连我都打不穿，这场比试不能算数。你师兄才背乌龟壳，你看清楚，我的宝甲在此。女儿身上的是她自己做的机关小铠。入门2年就能自制护甲，此子的天赋恐怕还在你之上吧。哼哼，手工还是粗糙了一点儿，不过这小子对机关术的悟性，远非我可比。很好，猎物就该拼命挣扎。捕猎开始。锋刃！什么？我的蛛网可是强化过的。第3形态，居然还有第3形态！啊，难道这家伙之前一直在隐藏实力吗？我看你能坚持多久？这音波攻击虽能起效，但对真元消耗极大，他怕是坚持不了多久了。哎呀，师妹，小聪聪这的确不妙啊！聪天虽然处于弱势，但我想，他一定会设法扭转战局。想躲起来恢复法力吗？网住了！嘿，这是柳明，他在小比中就活用过此术。闪3连！苍天，快有我给你的符箓！打自己，他疯了！再动一下，别怪我不客气。他是怎么做到的？你是利用这根黑索转向，可你是怎么把它插在我旁边的？是那时候，你用火弹掩护把黑索埋到了土里，又利用爆炸加速绕过了我的防御。就是如此。好心机，原来你从一开始就没想跟我正面较量。我要是有这么多机关傀儡，倒也可以考虑一下。你别动！大智兄，这一局怎么说？输了就输了，你们还怕我反悔不成？白宗天这小子够狠，心眼子比马蜂窝还多。姓白的小子，你去摘灵果吧。总算让你也吃瘪一回，这次我回去能睡个好觉了。大智道友为何对天穹果如此执着？唉，既然东西都输了，这消息对我也没用了。海月国境内不久将会开启海族方式，这天穹果就在海族的收购清单之中。海族方式已有100年未曾开启了，这次重开，定然会有很多天才地宝现世。海族自从上次被5大宗门联手赶回深海之后，
一直蛰伏不出。这次重开方式，难道是另有图谋？怎么回事？师傅，刚摘完果子，灵树就自燃了，这边的法力护罩快撑不住了。众兄，赶快把他们传送回来。师傅，快点！传送阵好了没有？师兄，现在不是开玩笑的时候，快把大家传回来。没开玩笑，是这大阵变了。啊？什么？你们看！啊！你们赶紧离开那里，朝上面飞！你们也快走！不是三才聚灵阵了，那这是三才伏魔阵。伏魔？这是伏教真人的那条赤蛟，怎么会被镇压在这里？当年伏教真人重伤之下，想必已无力斩杀他，只能用阵法将他困住。现在灵树一毁，大阵也压不住他了。不好，这畜生已经突破到化精期了。他刚刚突破不久，境界还不稳固。我们联手镇压他，说不定还能得到伏教真人的灵宝。可是还有这么多弟子怎么办？攻击他也能拖住这个畜生，不住就拜托你了。上，排山倒海！赤金锤雷，好硬的灵甲！走，吸！老小子，快！坚持住！这赤金六合阵一旦合拢，他就走不了了。师妹，是伏教剑。这畜生自作灵气。赤妖的实力太可怕了！快跑！这是剑气，不是你们能挡住的。灵符，蹲！快进山洞，让他精神锁定你们！吴师兄，快进来！秦师弟，保护好师妹！完事，在这个时候。师妹，你真元受损，不可久留，你在外面等我。师兄，不要！老小子，这孽畜已经吃到血食，我们再打也是白费力气，只能先困住他。嗯。
你怎么老不长记性？柳明，你除了做这些偷鸡摸狗的事情，还有别的能耐吗？对，就是这个眼神。打从第一次看到你的时候，我就对你这眼神很不爽了。要不是上面还有安排，早就死了千次万次了。好了，死老鼠，言归正传了。告诉我，你那个废物爹从上面偷了的东西在哪里？我可以让你死得痛快点儿。你是在挑战我的耐心吗？这个场景似曾相识啊，让我想想。对了，和那天灭门的时候简直一模一样。你那废物老爹就是这样跪在我的面前。真可惜，砍死那废物脑袋的不是我，不然一定很痛快。如果你不想和那废物一样的话，什么情况？你总是能让人出乎意料。说实话，我都有些嫉妒你了。不过，此时此刻，已经不会有人再打扰我们。就在这里，永不生气的死去吧！不是鬼灵功！你这是什么功法？回答我，你这是什么功法？白师弟，我们只是同门切磋而已，没必要到下死手的地步，对吧？那些都是我道听途说的，你千万别误会。我也都是奉命行事。我觉得我们以后是可以成为，好朋友的。
也受伤了。我也是。婵儿呢？之前到底发生了什么？师叔，再不走，蛟龙出来，我们都走不了了。有劳师师兄久等了。白师弟，你这次可是居功至伟啊，好好休息一下是应该的。哎，伤势恢复的怎么样了？哦，吃了朱师叔的丹药，调养了几天，已经没有大碍了。不知脉主找我什么事啊？当然是好事啊！这次你赢回来这么多灵果，我看龟师都高兴坏了。我猜应该是要收你做亲传弟子。师兄，大橙子没了确实可惜，但这次真是挖到宝了。师兄，你偷着乐。这小子实力是真不错。你知道大智怎么说的？心眼子比马蜂窝还多。这老小子很少这么夸人的。从天，既然来了，就进来吧。弟子白从天拜见脉主，朱师叔。从天，此期伏蛟岛你是头功，这是我承诺的3瓶洗髓液，你拿回去好生使用。小子，这灵液的其他配料，珍贵程度绝不亚于天穹果。师兄一次就配齐了3瓶，你算是从铁公鸡身上拔毛了。洗髓只有第1次效果最好，当然要一并使用。用前先剧烈运动一番，让身体能更好的吸收灵液。多谢脉主指点，弟子回去定会夙夜匪懈，专心修炼。来来来，这是我答应你的静心香和灵石啊！多谢朱师叔。好了，你赶快回去吧，洗髓液要尽快使用。是，弟子遵命。哦，请问钟师姑的伤势如何？弟子想去探望她一下。啊，他在后山养伤，最近不能受打扰，过几天再说吧。哦，哎呀，不仅有实力，心思还正，这种弟子上哪儿找？师兄，大橙子没了，你这亲传弟子的空缺……不纠结了，就这么定了吧。石川，你进来。龟师有何吩咐？正好今日你朱师叔也在，就当做个见证。为师打算正式收你做亲传弟子，你可愿意？啊？这弟子当然愿意。恭喜石师兄，脉主若无其他事情，弟子就先告辞了。石川，送从天回去吧。是。师兄，这是为何？但凡他资质再高一些，我也愿意尽力一试。可3灵脉又能走多远呢？就连钟师叔都被蛟龙所伤，实力才是硬道理。成不了亲传弟子，那就加紧提升实力，在大比中争取核心弟子名额。这下应该差不多了。原来易经洗髓真的是从身体里去除污秽，这灵液还真是让人刻骨铭心，就像无数冰锥同时刺进身体。来吧，让我看看能有多疼，是撕心裂肺，还是肝肠寸断？余城最后传递给你的，就只有这些吗？是的，大统领。
所有的资料都在这里了。宗内不久便要挑选核心弟子了，我的根底不会有什么纰漏吧？您放心，所有一切都是卑职亲自办，绝对不会有别人知道。那白从天呢？如果真如于统领猜测的，白从天就是刘明，他或许已经对2位统领的身份有所察觉，否则于统领不会死于他手。成仙之路他看不上，给朝廷当狗倒是上赶着，活该他短命。你这话是什么意思？我们几个为朝廷出生入死这么多年，从无儿戏，你只是要背叛朝廷吗？朝廷栽培了我们，如今正是报效之时，还请您务必详查刘明，找到柳元宗偷走的东西。哼！看来大统领是生了二心，必须要回朝廷。你知道12灵脉意味着什么吗？你知道掌门亲传意味着什么吗？朝廷的狗我当够了，接下来要抹除的只剩下最后一个人了，刘明。总算把那些黏糊糊的脏东西都洗掉了，经脉和肌肉都焕然一新，就连以前的暗伤也好了。威力好像强了不少。试试这个，天！哪来的焦味？啊！我的火球威力这么大吗？水弹，水弹，水弹！有了这洗髓液的加持，之后的大比又多了几分把握。不行，体修只能碾压同阶，但若是对方修为更胜一筹，依旧会陷入被动。要想在法力不占优的前提下靠正面取胜，看来还需要一些其他手段。要是能找个像赤蛟这么厉害的帮手，那就靠不多了。师姑，不必担心，我的身体已经没有大碍了。那弟子就放心了。洗髓液的效果不错啊，好像还长个儿了。啊，师兄他执意要收石川为亲传弟子，我和朱赤……师姑，能得您和朱师叔赏识，已是德幸。弟子不求其他，赤蛟逃脱，您为了救我而自爆宝物，弟子深感惭愧。不必自责，能逃出来就已经万幸了。现在满鬼宗和九窍山的化精长老已经被惊动了，不久便会去追杀那条赤蛟。那条赤蛟实在厉害，所以弟子也想去幽冥鬼地抓一只鬼物来提升实力。不错，既然你走炼尸的路子，灵宠自然是你的一大助力。只是幽冥鬼地并非善地，恳请师姑指点。幽冥鬼地乃是六阴祖师亲手建立的神秘空间，里面阴气极为浓郁，着实关了不少悍鬼力魄。幽冥鬼地地域广阔，以36根石柱为界，分为内圈和外圈。外圈一般只有低级鬼物，越往中心实力越强，依次分为族级、汉级、将级、帅级和王级。以你目前的实力，降服一只顶级的族级鬼物，与之签订主仆契约是最佳选择。千万不要妄想收服汉级鬼物，就算你侥幸抓住一只，但在签订契约时风险极大，一旦失败，对鬼物本世便有性命之忧。这张图里记录了幽冥鬼地外圈的地形和诸多鬼物，你拿去吧。是，多谢师姑。内圈除了高级鬼物，还有魂云和鬼妇2大天灾，对你们来说危险性极大。
若是遇见了，千万不可靠近，明白吗？嗯。还有，经过沼泽时，要留神一种叫做古尸的东西。从辉市收购了5张专门克制鬼物的符箓，也不知道有几张能发挥效果。风属性金石配合符弩和射阳剑，天机山师兄的东西，品质应该不错。黑狗粉、天魁血，外加各种疗伤解毒的丹药也都备齐了。压符和沟通鬼物的方法也在通灵塔中练得烂熟于心了。准备的差不多，明天就出发吧。咻！我咻！我咻！咻！这个会使的师兄卖的储物符都是假货，果然都是奸商啊！师叔在上，九婴弟子白从天，请求进入幽冥鬼地。100贡献点。是。心疼贡献点呢？有点。你一人进幽冥鬼地，我作为长辈也不愿看你一无所获。此乃阴罗盘，可以探测方圆100丈中鬼物的位置。我珍藏多年，20块灵石让给你吧。方圆100丈都可探测，多谢师叔割爱。李师兄请了。怎么是他们？原来是冰师妹，怎么有空来这里啊？带弟子去一趟幽冥鬼地。你也去？有何不可？啊，没有，这是传送灵石的价格。500贡献点，我知道，拿去便是。我不像你这么财迷。你们稍等片刻，我去调整一下阵法。你是那个来看中邪的小子？弟子白从天，参见冰师叔。活蹦乱跳的中哪门子邪？你的筋骨怎么不一样了？师叔慧眼，弟子前一阵用了洗髓液。洗髓液？什么时候那抠老鬼这么舍得？嘉兰，回去师傅也给你弄点，别人有的你也得有。冰师妹，可以了。等等，我徒弟第一次去幽冥鬼地，照例赠送的璎珞盘呢？差点就忘了。来，师侄拿好了。这是免费的。李师叔，你不是说珍藏多年吗？咱们这位师兄可是出了名的雁过拔毛，讹了你多少？20枚灵石。你不就爱还冤枉钱吗？师妹怎么这么说话呢？他手上那个我确实存放了多年，没来得及送出去，怎么就不是珍藏了？你这点臭毛病这辈子都改不了。既然都看见了，那便还了吧。他是九婴一脉的，被那抠老鬼知道了，有你麻烦的。九婴，多谢冰师叔。本就不富裕，就别到处乱花了。可不是每次运气都会那么好。走吧。没想到这位冰师叔嘴上不饶人，心肠却很好。化血弟子高冲，请求进入幽冥鬼地。进来。12灵脉的天才，他也需要鬼物提升实力。弟子见过冰师叔，没想到能与您和嘉兰师妹同往，真是意外之喜。掌门师兄眼光不错，只是你修炼的是血道功法，去幽冥鬼地干嘛？
家师命我去那里置办一些药材。人都到齐了，咱们赶紧传送吧。好了，李师兄，开始传送吧。我再提醒各位一句，无论修为高低，最多只能在那边停留1个月，否则肉身会被阴气同化，成为鬼物的一员。各位算好日子，千万别迟了。我与他并无瓜葛，为何却感到一丝杀气？难道和那天发生的事情有关？那天究竟发生了什么？就这点胆量，何故跑来幽冥鬼地送死？醒了就出去，没工夫伺候你。其他人呢？他们醒得比你早，已经走了。龟老，我们还有1天就满1个月了，快把我们传回去。急什么？懒得费那功夫，凑齐5个人在一起走。那要是凑不齐呢？不就得跟你一样了？说什么？我当年为了掩护同门撤退，1个人被鬼物大军追了5天5夜，结果阴气入体才变成这样。你们这些胆小鬼有什么资格和我相提并论？此处灵力中夹杂着阴寒之气，果然不是能长久逗留的地方。又来晚了，此处的阴潭鳄也没影了。这2天我沿着外圈飞了几百里，连一只足迹鬼物的毛都没摸着，倒是遇到了好几对捕猎的师兄，也难怪，这银罗盘人手一个，容易抓的鬼物早就被抓干净了。哼，总算有了。双骨牛，足迹中间，也算是个不错的选择。这如此轻易的便化解了我的控血大法，难怪你能在浮蛟岛上拔得头筹啊！高兄，你我平日素无瓜葛，你为何要偷袭我？不用明知故问，于成是死在你的手上吧？你个3灵脉，如何杀得于成？高师兄，你的话我听不懂。于师兄是被赤蛟所杀，你要替他报仇，应该跟化金长老们一同前去诛杀赤蛟才是。师弟别心虚，我可没心思为他报仇。那高师兄这是？我只是想问问你，于成死前可跟你说过什么？比如他的身份，或是一些其他的关系。果然那股杀意是冲我来的，
他也是朝廷的人。这倒是没有，不过他死之前，的确托我给你带一样东西。哦，是什么？师兄，既然你当面问出了那些话，无论答案是什么，其实不重要，你就没打算放过我，是吗？鬼仙符，怎么回事？果然，你就是柳明，你很不错，能先下手为强，占据先机。不过，在绝对的实力面前，都是雕虫小技，到头来，你终究是一个死人。好精纯的法力呀！兄岛秘书，没意义了，我会让你带着这些秘密，永远的闭嘴。寻常法术对他毫无作用，看来必须趁其不备，先发制人，一击致命。机会有且只有一次。好。很不错的判断，还留了些不错的后路。血影分身能逼我使出这种级别的法术，生前得见，算你之幸。这身体强度劲爆过洗髓液，身上的灵性可真不少，把你的本事都使出来吧！这就是12连败的真正实力吗？差距还是太大了，再这样下去，到最后也只有死路一条。有什么破解之法吗？幽冥鬼地地域广阔，以36根石柱为界，分为内圈和外圈。内圈除了高级鬼物，还有浑云和鬼风2大天灾，对你们来说危险性极大。若是遇见了，千万不可靠近，明白吗？对吧？一不做二，就玩够了吧，柳公子？你已经必败无疑了。高师兄，要知道，这里可是幽冥鬼地，
没准下一刻要死的人就是你了。别嘴硬了，你身后地势开阔，已然无处可逃。那如果我要拉着你一起陪我下葬呢？那是鬼风，你一路拖延，就为把我带到鬼风迁徙的路线上来。卑鄙是卑鄙了点儿，但跟宗门里那些温室花朵相比，倒是跟我更像一类人。这都是你逼我的，师兄。如何？敢不敢赌一把，拿你的命？有胆有谋，怪不得于晨会败在你的手里。但我可不一样，在猎物彻底死亡之前，猎手是不会停下的。这年头死在猎物手里的猎人也不少呢。前提是你先能活着离开这里。抱歉，我还没想死在你们手里。鬼风本性就是越杀越凶，他这样倒是吸引了更多的蜂群过去。不行，这等拱术戒备法力还没他们快，得想别的办法。情深，一术全开，一术全开。恢复法力的弹药也耗尽了，他都真跑不掉了。连鬼风群都不敢踏足，这幽冥鬼地内圈里到底藏着什么？别怕，有我在，继续。师傅，怎么毒气鬼物恢复起来都那么吃力？你的梦魇之体面对鬼物并无优势，所以这地方对你来说是最好的磨练之处。谁知道大典的时候，那些老家伙会拿出什么宝物来，让其他弟子免疫梦魇之体？这不是相比外向的同级鬼物，好像要狡诈许多。你想到什么了？我猜想，这会不会跟多名宗门弟子的失踪有关？没错，这古尸就是满鬼宗弟子所发。过去幽冥鬼地的阴气会持续产生鬼物，本来一直是5派共同清理，后来各派都嫌麻烦，加之维护成本较高，位置偏远，便把这脏活扔给了我们。虽说现如今满鬼宗花费不少人力物力来维持，然对于我们而言，这里就是天然的实战修炼场。如今环境似乎越发恶劣，多名宗门弟子在幽冥鬼地里失踪，生死不明。小心为上，先用归西术闭住气。
难不成我掉进骨血巢穴了？只有一只鬼物，奇怪，有尸体的地方应该会聚集鬼物才对。除非这只鬼物实力强大，周围的鬼物都不敢靠近。此处好浓的阴气。累了？师父已经很照顾我了，导致调查都还没有进展。歇息一下吧。调查不急这一夜，我们先找个落脚的地方。小心！难不成是古尸一直在跟踪我们？这灵芝未免也太高了。那现在该怎么办？都是旱季古尸，看来我们把元凶引出来了。不对，还有。鬼降级，糟了！师父，怎么会出现鬼降级的古尸？他应该就是弟子失踪的罪魁祸首。听我说，嘉兰，我会给你制造机会，让你突出去，不要回头，尽全力向外圈方向撤离，明白吗？不行，师父你一个人，我一个人才好应付。这么多年，就收到你这么一个满意的弟子，你不能有事，听明白了？走，传送在那里等我，快！此处好重的阴气。古仙，居然是寒极白骨仙，还好受了重伤，正在调养，真是天赐良机。若能将这寒极鬼物收服，
日后遇见高冲，还真可搏上一搏。现在是动手的最佳时机，富贵险中求，大不了全副身家都押上，无论如何要拼一把。顶灵符，去！剑上，居然只有一掌有用。若是再中一次，恐怕就真要交代在这里了。好强的毒线，连夫妻也抵受不住。哪里走？看剑！向遁地走，第三形态，银火吼，风刃三连击。看来这只古仙实力虽强，灵智却不高。只要跟他耗下去，符箓对他的束缚就会越来越大，迟早能抓住他。这下应该差不多了，得赶紧开始通灵仪式。痕迹鬼物果然不同凡响，即便体力如此衰弱，这白骨仙的身世依旧能顽强抵御住通灵术的震撼，甚至还抵抗得越发强烈了。既然如此，我也必须出全力了。起作用了，接下来就只是时间问题了。不会吧？偏偏在这个时候，被吸住！要是他趁我法力枯竭时突然反噬，后果不堪设想。必须加快速度，在法力耗尽前先完成通灵。不好，又被吸干了。阴气全被他吸收了，难道他是要反噬？不对，这是……一下子吸收这么多阴气，我不会尸变吧？果然又是这里，似乎空间比上一次大了一些。太
他怎么也进来了？刚才我已将印记刻入他的神识之中，再加之吸取了他的法力，难道说通灵术已经成功了？看起来灵智挺高的，果然还是没有一丝灵力。接下来这段时间，就让我们一起修炼配合战斗吧。如何？自从我领悟这个符文之后，只要察觉念咒，便能瞬发风刃了。你也想试试？好吧。说我的风刃威力不够，记着，放心，不会伤到你的。通灵契约果然还在。可惜你的伤势没能真的恢复，内伤已经好了70%，外伤需要吞噬其他鬼物的灵骨才能恢复。好好好，等出去就给你找吃的，继续修炼。这空间当真逆天，外面时间还是没有变化。苦了你在里面坚持这么久，定要好好补偿你，尽快恢复外伤。又有鬼物了，往这边来了，快躲起来！你说黑云里的家伙很厉害，是他。他不是跟边师叔一起来的吗？怎么会被追得如此狼狈？难道他们走散了？看古邪如临大敌的样子，后面的鬼物起码有汉级中阶的实力。不过似乎对迦兰的攻击颇有顾忌，我还是不要贸然出手，万一这是冰师叔的诱敌之策呢？谁让你小子多管闲事？什么？帮忙？我看多半是贪图我徒弟的美色，乱逞英雄，非奸即盗。还是静观其变吧。准备迎敌。白师弟，是你！正是在下。师姐，你中毒了。这毒让我控制不了法力，还好师弟及时援手。我的吃鱼功能伤透，但必须先将毒去除干净。白师弟，能否帮我争取点时间？好。我的，是呀，三星，这力量绝不逊于古邪的伪测。这古师竟然懂得虚实之道，不能再让他轻易进攻，先用法术拖住他。居然看穿了我的意图，想近身入我，休想！好强！要是能收服他，
是不错。师弟切不可有这种念头。为何？古尸对活人的怨恨极深，而且灵智很高，即使暂时屈服，也会趁主人虚弱时突然反噬。宗内有不少尸书便是这样陨落的。既如此，那就只能把你拆了。拆了。触发法术。不好，他要拼命了。白师弟，快撤，不要管我。知道，这些骨头都是你的。师弟的实力真是远超预料，竟然以一己之力斩杀了这头汉级古尸。要不是师姐相助，小弟怕是要和他……你醒啦？深呼吸。放心，古尸已经死了。跟着师傅学了些基础的御伤凝神之法，索性派上用场了。在你昏迷的时候，我还帮你检查了一下，发现师弟你气血亏损，寿元也有些许减少。不过以灵徒的寿元来说，少个几年倒也不足为虑。寿元减少？难道那股金色能量就是寿元？也就是说，漩涡吸不到足够的法力，就会吞噬寿元。这次要不是有古仙相助，我说不定真的被吸干了。师弟还真是心疼自己的灵宠啊！这不是刚打算问你来着，师姐，你的伤怎么样了？好些了吗？你再不问，可都要愈合了。说起来，师姐怎么会单独在此？丁师叔呢？师傅他独自应付鬼将级古尸，给我争取时间让我逃出来的。师傅怀疑宗门弟子失踪，跟那只古尸脱不了干系。喏，这是我在他残骸中捡到的。看来这古尸真是本宗前辈所化而成。我等若陨落在此，多半也是这般下场了。明明都是同门弟子，却要自相残杀。古尸如今依然有极高的灵智。师弟，你说，在那鬼屋深处，他们的思绪会不会还活着？对不起，师姐，可能我现在精神力不佳，没办法抵抗你的梦魇之体。其实我没有施展梦魇之体，这次多亏你舍命相救。我不喜欢欠人情。我要怎么报答你？师姐，同门相助本就应该，更何况……喏，这件东西就当是我的酬谢了。养魂袋，这可是近似于灵气的东西。有了此袋，师弟便能一直带着这头灵宠，不用担心阴气不足，使他实力倒退了。不行，这养魂袋起码要上万灵石，这么重的谢礼，小弟可受不起。你的意思是，我这条命不值1万灵石？好了，我得抓紧赶回去与师父会合。师弟你呢？有何打算？
内圈本就危机重重，再加之古尸一事，我也准备前往传送阵回宗门了。夏兰师姐，不如我们结伴前往传送阵，而后再各自分开，这样路途上也好互相有个照应。那师弟可得跟紧了，别有精神力不佳，跟丢了我可不会管你哦。师姐，我跟上。哦。嘉兰，切，又被你这小子躲过一劫。多言死期罢了。黑气第一次出现是入体半年后。第二次时隔1年，也就是说，下一次的间隔会更长，吸收的法力也会更多。进入那个空间修炼的时间也会更长，我得早做打算。不过经历一番险地，收获倒是颇丰，战斗力想必能提升不少。放心。宗门里强者如云，禁止内斗。高冲想要不动声色的出手，可谓难上加难。不过，要是在宗门大比上相遇，可就另说了。毕竟拳脚无眼。看来趁着这段时间，还需抓紧再想办法提升一番才行。李师兄，您是炼丹大师张师伯的看路弟子。师兄，我第一次来方氏，能否透露一下方氏哪家铺子比较靠谱啊？魏州方氏孙水山，却有几大宗门师傅驻守。师弟若是吃了亏，找本宗刘师伯便是。刘师伯对后辈极好，定会为你做主。那您这次去魏州方氏，不会是有大买卖了？实不相瞒，我这次去是购买炼丹材料的。宗内材料短缺了吗？最近半年，宗内几种增加法力的丹药被人大量换取，几种稀有的炼丹材料已经快见底了。多半就是那个任务狂人所为吧，以一己之力横扫了执事堂里一大半的中等任务啊！真是变态啊！而且他都是独来独往，从不与人组队。想来只有他有足够的财力换取那些丹药吧。好，他们胡说，不是独来独往，是我们一起。等你完全恢复后，我们会搞到更多的丹药法术。这次来方氏，你在养魂袋里好好休养。我要弄点宗门里没有的宝贝。太好了！这里有常年开设的修仙者方式，难怪没人会刻意隐藏身份。这不是钱师姐吗？她银杯上排名第4的核心弟子。上一次大比的第4名，那可是绝对的实力派啊！飞行系的灵宠，还真是少见。啊，陈师姐，陈师姐好！各位同门，魏州方氏是大玄境内各派修仙势力共同设立的交易集市，所以无论哪一门的弟子都没有特权。方氏内的规矩，你们来之前都了解过吧？方氏中尤其严禁斗法打架，违者会被直接拿下。这里每天都有各宗的灵师坐镇，我奉劝各位不要心存侥幸。走吧。见过钱师姐，我记得平日里不都是坐镇这里的刘师伯来接传的吗？最近方氏提升了戒备，他老人家要四处巡查，公务繁忙，所以就让我来接传了。
快点，李师兄！提升戒备，方氏这边难道也不太平？诸位，去购置材料时一定要小心谨慎，财不露白，明白了吗？明白了，是。谢谢姐，谢谢师姐。师姐，不然我们先去买符箓吧。炼丹大全，实用丹方应有尽有啦！看一看，百用百灵，假一赔十，来看一看。这里店铺虽然不少，但种类与辉石大同小异。小店往往只专精一项，大店什么生意都做。逛了大半日，这家百珍斋的口碑倒是不错。劳烦给我估一下，这盒子里东西值多少灵石？哎，好嘞，客官且稍等。这是。请尊客到雅间一叙。尊客，本斋的东主玉夫人有请。快请坐。这是凝液境妖兽的骨渣吧？不知是何种妖兽？是一头巨鼠妖兽。凝液境的鼠妖，还真是闻所未闻。不知夫人能不能看出具体层次？竟然是灵液后期大成妖兽的妖骨，这可是炼制灵气的关键材料。道友如愿割爱，本斋愿出7000灵石求购。这样倒是不能一次全部出手了，不然太过扎眼，被人追查起来可就不妙了。虽说一件灵器动辄数万灵石，但我们需要购买辅材，聘用炼器师，而且还有炼制失败的风险。这个价钱，在整个方氏也算是高价了。这盒东西，我打算换购一些增强法力的丹药，名字和数量都在上面了。剩下灵石，就在贵斋购置一些符箓和药材吧。啊，果然都是一些常见的东西，斋内大部分都有。如此，倒是我们占了您的便宜了。这样吧，您在这里购置的东西，我一律按售价的80%卖给你，如何？夫人果然快人快语，难怪贵斋的声誉如此卓著。就按您说的办。对了，我还要一本炼丹基础大全和一套低品的炼丹器具。抓紧时间去置办吧，再带2张储物符来。是，算是本斋对贵客的诚意。哎呀，不知道这次炼器能不能成功？放心吧，一定能成功的。没想到当初计划的东西这么快就凑齐，还剩下的材料应该够我去打造一件灵器吧。明天再去炼器那条街逛逛。皆是领土中期的贼人，这方氏的地头势力看来不可小觑啊。小子，身手不错呀，怪不得行事如此高调。行事如此高调，何来此言？哼，上！给我抢下来！奇怪，按理来说，方氏提升戒备，方氏中的贼人为何还会如此猖狂？
公子，来，我又收了一张平安符，您长眼再看看，这回是不是真的？灵力浑厚稳定，恭喜掌柜的，这回是真货。太好了，终于收到张真东西。老样子，给公子上一碟炸糕，一碟洋芋话梅。亏您记得。您总点这2样，自然记得。这回算我请的，多谢公子又让我少上一当。举手之劳，何足挂齿。买了那么多假符箓，我自然也学了些分辨的方法。那您自便，有事儿叫小二就行。请。您是杨公子吧？在下金焕，是方大师的练习学徒。快请坐。东西打造好了。真的做出来了。方大师不愧是坊间第一的炼器大师。家师说，真形灵气极难炼制，幸好公子给的毛发够多，才能炼制出一枚来。果然是3重禁制下的下品灵气。灵气虽是禁制越多，威力越大，但对法力和精神的消耗也多。此针走的是灵动隐蔽的路数，家师说3重已经是极限了。不错，来去如影，就叫碧影针吧。东西已经交付，在下就告辞了。按照约定，剩下的材料就归本店所有了。理当如此。这东西以后必能有大用。这方氏也逗留不少时日了，得抓紧返回宗门，备战大比。是吗？时间算得刚好。这不是白师弟吗？原来是钱师姐，您这是？哦，我外派方氏的期限已到，刘师伯要我押船返回宗内，准备大比。原来如此，祝师姐拔得头筹。借你吉言。最糟糕的情况还是发生了。方氏的防御大阵已经启动，城中灵徒中期以上的弟子也全都在待命。这赤蛟毕竟受了伤，宗门那边第一时间收到警讯，应该能够撑到化剑期强者前来支援。但似乎有些不对劲。难道他的目标不是方氏？怕
他不是领导头，怂了吧？世交这种级别的妖兽，灵智一定很高，不会行无意义之事。如今他受了伤，当务之急是尽可能吸取养分恢复。硬碰大阵，确实是徒增损耗。不好，钱丫头他们有危险！啊！对啊，我就差最后一件材料。实力如此强大的全世界，在先前大比中也只能排在第4。宗门之中定然卧虎藏龙，加之新一批弟子中，高冲无疑会成为最大的劲敌，还有雷震、迦兰。然而核心弟子总共却只有10名，真是竞争激烈呀。什么？你感受到强大气息的威胁？所有人准备迎敌！刚刚那是什么？那是世交。快躲开！师傅，你来掌舵，把舟上的东西都丢了，立刻全速前进。你是安心符，法力提升符。这样下去可不行，既然逃不掉，索性一战便是。天月宗奉陪到底。女仙姑快人快语，血和殿也正有此意。钱丫头，带这些弟子走，千万不要回头。他果然伤势颇重，看起来速度只剩2、3成功力而已。我们3人联手，要是万一侥幸将其斩杀，说不定就是我等进阶化境的机缘。不错，2位道友，事到如今，就放手一搏吧！清月乱空斩！大五行乾坤符，血道13式，通天式，
法术。铁丫头，那是龙火，你挡不住的。师姐，师姐，快带你主人走！啊，不可，好好待在养魂袋中。多久？飞机！竟然毫发无伤。难道就只能坐以待毙了吗？快想想，到底该怎么做？必须撤退了，如今能走一个算一个。快，你们快去救人！来拖住他！走，能走一个是一个。混蛋！我们这些普通领土就不值得救是吗？不好，还真是前辈！
兽都是死，就让我来会会你吧！要死了吗？好不容易获得新生，无论替换什么身份，无论过去多少岁月，似乎一切总是会回到原点。究竟是谁？究竟想要成为谁？不，即便穷尽一生，我永远都不会是白从天。即便有了这个名字、这个身份、这副模样，我是刘明，我必须活下去。苍天，你醒了。你已经安全了。这里是九鹰山。等救援的人抵达现场，只发现你幸存了下来。没想到当日放出的那只赤鹫，竟造成了如此大的破坏。说到底，这还是我们的问题。只有我吗？宗门把事情按了下去，只有少数人知晓。你也别想太多，好生休息。有什么需要，尽管找我便是。多谢师姑。没有人会记得那些遇难的同伴，只因为都是些身份低下的普通人。在实力面前，多余的情感都是无用的。这便是这个世界的规则。你竟然活着回来了，真抱歉，让你失望了。别得意，你苟延残喘的日子已经不多了，好好珍惜吧。你也是。大比剑，白师弟。很高兴你能平安归来。那日多亏你出手相救，救命之恩没齿难忘。是刘师伯救了师姐，并不是我。师伯他，并非见死不救，只是在那种情形下，恐怕他也是力不从心。师姐天赋异禀，是宗门未来的栋梁，理应要优先搭救。小弟命大，从方氏多买了几张护身的符箓，勉强活了下来。那其他弟子呢？
天色不早了，师姐，你也该回去了。那师弟好生休养。哦，我说刘师伯所托，还带来一件东西，有些事情他希望你能埋在心里，到此为止。中品灵丹，多谢刘师伯厚葬，不传之事，我从此不会再提。师弟告辞，咱们大比见。师姐为何肯定我会参加大比？你的实力我可是见识过的，核心弟子奖励极其丰厚，师弟想必不会错过。师弟想要争取，就得再加把劲了。你这次也要去争夺核心弟子？我们上次采集那些东西，炼制成灵丹，不就是为了今日吗？你放心，我一定可以做到。到了那时，我会找到你师父，让我们名正言顺的在一起。时间差不多了。回禀师父，弟子准备好了。好，我们一起开鼎。好，石川，这一脉传承的伏魔链算是交到你的手中了。这其中收存的魔头，可助你应付宗门大比。本脉能否重振雄风，可全靠你了。多谢师父，弟子这次定不负使命。迷魂铃，不错。这件灵器是为师当年的成名灵器，你带着它，再合适不过。我要让别人知道，我们阴煞一脉，这一次势在必得。坚持住！一旦顺利觉醒，必将立于不败之地。不行，这样下去，恐怕依旧不是他对手。必须得有制胜的手段。还远远不够。
赤蛟的血的确让他的灵力精纯了不少，说不定我的计划可以提早完成了呢。虫儿，你休息一下吧。赤蛟血对你的提升固然快，但是过量的去融合，会让你的身体负荷过度的。核心弟子非我莫属，而柳明，我会用绝对的力量，名正言顺地干掉你。势力突破到了灵徒后期，刚才那奇怪的感觉是冥古诀吗？这股力量是怪物有入啊！这一次倒下的人只会是你，高冲。下次见面，便是宗门大比了。